我重生成一只癞蛤蟆，并获得吞噬进化系统。只要不断吞噬，就能进化成上古神兽血水蛤蟆，甚至可以进化成鸿蒙蝉子。我不是被车撞死了吗？怎么变成癞蛤蟆了？就在秦川发狼的时候，一只猩猩妖兽冲到树面狂奔而来，将他挡住。完毒操了，家人们，刚穿越就要死了。检测速度已完全融合成神级吞噬进化系统。地图扫描功能开启，扫描信息载入10%、20%、30%，信息载入100%。系统提示：有一只异虫妖兽正在快速接近，请注意。恭喜宿主触发任务，吞噬一只异虫妖兽，可吞噬合成进化。就在秦川以为自己要死掉的时候，猩猩张嘴扔掉癞蛤蟆，和狂奔而来的巨狼战斗在一起，树木倒塌，鲜血横流，嘶吼声不断。我尼玛，可这我成食物了！大猩猩在一番战斗之下被巨狼咬死，巨狼身受重伤，不知道为什么不吃大猩猩居然朝着癞蛤蟆走来，然后张开血盆大嘴一口咬住了它。要死要死要死！妈妈，我要挂了！宿主天赋触发，致命毒液。不是哥们，我无敌了！原来我这么屌，还自带毒液。宿主击杀异虫妖兽森林狼，获得经验点0.5。天下武功，唯快不破。我要做5秒真男人，点速度。接下来就差吞噬进化了。我选择合成森林狼的敏锐听觉，请宿主选择吞噬目标。吞噬进化成功，下一次吞噬合成进化将在5天后开启。地图扫描提示：前方200米出现一只3重妖兽。系统提示：一只3重妖兽正在快速接近，请注意躲避。没听到声音，应该还离很远，我要快点离开这里。血腥气息应该吸引了不少妖兽。地图扫描提示：前方200米出现一只2重妖兽。就在秦川认为暂时安全的时候，一条蟒蛇从树林里面窜了出来，张开血盆大口把秦川吞了进去。我大意了，没有闪。四周的妖兽跑动声在接近，不能被困住，拼一把！宿主天赋触发，致命毒液。巨蟒张嘴将秦川吞进了嘴巴里面，开始不断咀嚼。秦川的全身泛出绿色纹路，毒液从纹路蔓延出去，巨蟒被毒液侵蚀。见我就吞，真以为我是泥捏的？我就不信咬不出个洞。秦川张嘴咬住蟒蛇的肠道，开始啃咬，将蟒蛇咬穿钻了出来，朝着一个方向开始飞奔，最后停在一处草丛里面。丁，宿主击杀3重妖兽荒野蟒蛇，获得经验2点。家人们谁懂啊？刚穿越就差点死了，还好有系统爸爸。我记得刚刚有2点经验，先使用经验点强化下身体，经验点有2个。既然我不怕被咬，那就多加点防御和攻击，速度加0.4，攻击加0.9，剩余的0.7加上防御上。丁，宿主速度、防御、攻击均达到1以上，可以突破至异种境界，是否突破？突破。丁，突破境界成功。秦川身上的伤势居然在突破境界之后全部痊愈，身上的纹路散发出绿油油的光芒。返祖资格，癞蛤蟆的老祖宗都有啥？这玩意有老祖宗吗？武学在2重境界时开启，难道是妖族功法？地图扫描提示：前方300米发现2只异虫野怪。那住100年份的灵芝就在树下面，我半年前就留意了。只要把这颗100年份的灵芝卖了，咱们就有钱买那瓶顶级的毒药了。陆学生的闭月羞话，把他家里人全毒死，到时候咱们人财两得。我还没玩过这么好的，表哥你可要让我好好品尝一下啊！要得要得，到时候排队。野怪居然是人类，也对，我是野兽，人类可不就是野怪？倒是你们2个杀人父母，还要霸占人家女儿，简直畜生不如！看我替天行道。丁，宿主服用百年灵芝1颗，获得经验点1。赚大了，赶紧加点。刚刚是不是有个大黑耗子过去了？不好，灵芝被那个大黑耗子吃了。他应该才吃了，敢抢我屌爷的东西，追上他，把他开膛破肚。想对我开膛破肚，整死你们！秦川速度飞快地朝着一只3重妖兽跑了过去，在马上贴近的时候来了个急转弯，利用身形小躲进草丛里面。我尼玛是3重妖兽金钱豹，快跑！还屌不屌了？川哥，我去找珍宝去喽。拥有地图扫描的秦川虽然可以提前知道妖兽和野兽的靠近，但却感知不到珍宝，只能在森林里面寻找着属于自己的机缘。地图扫描提示：前方200米出现一只2重妖兽，后方300米出现一只3重妖兽。无论是2重妖兽还是3重妖兽，我都打不过。但如果2败俱伤，我就可以肥一波了。富贵险中求，干了兄弟们！3重妖兽三尾狐和2重妖兽双头熊打得难解难分。这头三尾狐好像很虚弱，难道是受过伤？三尾狐虽然受过伤，但实力还是要高于双头熊。几番鏖战下来，一爪子撕碎了双头熊的一个脑袋，疼得双头熊满地打滚。就在这时，三尾狐转头就往身后跑去。虽然不知道三尾狐为什么跑了，但双头熊只剩下一个脑袋，伤势很重，我有机会干了他。想杀我，那我就先杀了你。双头熊虽然少了一个脑袋，实
实力却没有减少多少，张开大嘴咬住秦川就要咀嚼，哪知道秦川系统触发致命毒液，双头熊嗷呜一声倒在了地上。宿主击杀2重妖兽双头熊，获得经验1点。没有胆量哪来的产量？就得这样猛猛干。地图扫描提示：前方300米发现一只3重野怪。大佬别追，我马上离开。秦川转身跑进妖兽森林，开始漫无目的寻找比自己等级低的妖兽进行袭杀。时间来到了第2天傍晚，秦川已经成为了3重妖兽，并进化出了技能和秘术。等会就把这个游历板甲修炼成毒油荆棘甲，这个狂暴也不错，但冷却时间很长，可以当成保命技能，要谨慎使用。地图扫描提示：前方500米出现一只2重野怪。这不是昨天那个屌爷吗？一天没见，实力长得这么快，肯定是找到珍宝了。如果不是昨天那只大黑耗子，兄弟你也不会死。兄弟你放心，等我霸占陆家，必定将那只大黑耗子生吞活剥，替你报仇。这个畜生还想着霸占陆家，老子坑死你！宿主离开妖兽森林，开始扫描新地图，扫描信息载入10%、20%、100%。秦川的脑袋里面多了一些信息，在妖兽森林之外有个青山镇，里面有2大家族，分别是张家和陆家。区2重境界就想霸占一个家族，真是痴心妄想。等下，这是什么味道？是人参。宿主服用200年人参1株，获得经验0.5。比起在外面打打杀杀，还是苟着安全啊！秦川藏在药兜里面，跟着屌爷来到青山镇一处屋子内。东西带来了吗？200年份的人参，我要的溶水毒药呢。秦川心道一声糟糕，利用速度优势，立马钻出药兜，顺势进入到旁边一个人的药兜里面。老黑呀，你居然敢杀我！这哪里有200年人参？妈的，老子的人参呢？不会又被那个大黑耗子给吃了吧？人参没了，交易取消。我劝你最好管住你的嘴，敢说出去我就杀了你。我还会再想办法的。管事，把刚采回来的药材放进仓库。秦川感觉自己在移动，随后进入到一个阴暗潮湿的地方，秦川直接钻了出来，躲在了一个角落里面，周围散发着阵阵香气，满是各种珍宝。这里简直就是天堂啊！珍宝，我来了。宿主服用200年寒冰花1株，获得经验点0.5。秦川就像是回到了家里面一样，对着仓库里面的珍宝不断吞噬，获得经验点。鹅的都是鹅的。秦川一边吃一边把上涨的经验都点在了速度、攻击和防御上面，整个人的实力快速提升。宿主速度、攻击、防御均达到了4以上，是否突破4重境界？突破，死嘴快吃啊！进化森林蝉，功法5重境界时开启。技能1，游历板甲100%；技能2，诡秘袭杀500%。回去就把新技能练满。地图扫描显示，前方500米出现一只10重野怪，8只7重野怪。我操，这是捅了马蜂窝吗？我先苟一波，等你们都走了，我再回来。秦川顺着墙壁的缝隙四处躲藏，由于实力上涨，比较饥饿，来到了厨房，开始吃了起来。厨房外面则是响起剧烈的轰鸣、厮杀和哀嚎声。没想到偏远小镇的家族还有几分抵抗的实力。尹三，陆家怎么说也是陆氏家族的分支，为什么要这么做呢？能不能专业点？工作的时候称职务，人家对付不对付，和你有什么关系？这里又没人，你这么谨慎干什么？我听说是陆氏家族的一位长老要灭了陆家。这么说是内斗了，那咱们可得趁着这个机会好好捞一波。看来青山镇最近要出乱子了，先回妖兽森林，但在这之前先回仓库看看能不能再捞点好处。就在秦川决定从墙角的破洞回到仓库里面的时候，迎面撞上了一个长相漂亮可爱的少女。少女手里抓着一个药兜，从墙里面钻了出来，墙的那面则是响起了厮杀声。你这只癞蛤蟆要干什么？别动我的包裹！好多珍宝，发财了！嘿嘿嘿。女儿，你再不走，我和你爹就自刎在你身前。听说陆家女儿长得闭月羞花，抓回去给兄弟们解解馋。不要动我女儿，我和你们拼了！夫君，我与你一起，若是被生擒，我会选择自杀，定不会让这些畜生占到半点便宜。陆雪仓皇从洞口钻了出来，哪知道钻到一半被卡住了，只露出半个身体看着秦川。趁人之危，有点畜生了啊！算了，吃你家那么多珍宝，救你是应该的。但是话又说回来，你这个姿势我总感觉在哪里见过。秦川眼见情势危急，飞身而起，锋利爪子啪啪啪地打在墙壁上面，将洞口打得更大。秦川飞身逃跑，陆雪紧随其后。你别跟着我啊，哥们也自身难保啊。地图扫描提示，前方600米出现一只10重野怪。秦川仗着身形比较小，在陆府中左右腾挪，架不住身后还跟着个小美女，目标太大。地图扫描提示，一只5重野怪正在快速接近，请注意躲避。10重的我打不过，5重的我何须避其锋芒？这波优势在我，干了兄弟们！把珍宝给我留下！只见影三从空中高高跃起，一刀劈向陆雪，根本没看见站在前面的秦川。跳这么高，看老子的游历板甲，落死你个狗日的！影三双脚落地，直接踩在秦川身上。宿主天赋触发，反弹50%伤害。影三结结实实的踩在了秦川身上，坚硬润滑的鳞甲使得影三脚下一滑，咔嚓一声摔倒在地。死癞蛤蟆，这么滑这么硬，给爷吸内！
敢骂我是死癞蛤蟆，鬼秘袭杀！秦川使用技能鬼秘袭杀，从地上一跃而起，锋利的爪子顺着那人的脖梗划过，影三双臂挡住脖子，手臂鲜血淋漓，连白骨都能看到。空有一身速度和防御，攻击力还是低了。小癞蛤蟆，快跑！陆雪，你认识这只死癞蛤蟆？地图扫描提示：后方600米出现3只9重野怪，7只6重野怪。秦川见势不妙，转身就朝外面跑去。陆雪看到这一幕，也跟着开始狂奔。一妖兽一人就这样跑进了妖兽森林。陆雪呢？陆雪刚刚从这里跑进妖兽森林，我想拦住，但被一只成精的癞蛤蟆就走了。有御兽高手救走陆雪，不管是谁救他，他都不能活过今晚。所有人跟我进妖兽森林。秦川逃到半夜，在妖兽森林中部地段停了下来。不知道什么时候陆雪跟丢了。经过此次战斗，秦川深知自己的攻击力很低，攻击手段也很少，于是，在妖兽森林里面开启了刷怪模式。由于境界的提升，杀比自己低的妖兽只给0.5的经验，所以秦川想着卡在4重境界，一直叠属性，只是系统并没有给他这个卡 bug 的机会。秦川只能在次日上午被迫升到了5重境界。速度7.9，防御7.9，攻击5.9，净化森林铲，功法上古吞天神经，技能1游历板甲灵，技能2鬼秘袭杀灵。需要斩杀一只6重妖兽或者野怪。现在我的速度和防御都是7重巅峰，如果打不过还可以跑。地图扫描提示：左上方700米出现一只5重野怪，2只6重野怪。那帮杀手追进来了吗？管他呢，有天赋加持，不怕围攻。抓着一只6重野怪暴揍就行。就在秦川藏起来准备进行偷袭的时候，陆雪惊恐地从前面森林里跑了出来。陆雪，陆家就剩你一个人了，还是乖乖从了我吧。昨天下午，陆雪和秦川走散之后，身心疲惫，被杀手追了一晚上，正走投无路、绝望跑不动的时候，看到了躲在草丛里面的神奇癞蛤蟆。癞蛤蟆，罢了罢了，反正也要杀一个6重妖兽或者野怪，救你一命吧。哪里来的死癞蛤蟆？就凭你也想吃天鹅肉？给我滚一边去！请不要骂我癞蛤蟆，因为我有吃天鹅肉的梦想。秦川速度飞快，身上泛起绿色纹路，触发天赋被动，贴着马家少爷的攻击凑了上去。马家少爷发出痛苦的哀嚎声，在空中吐出一口鲜血倒飞出去。宿主击杀5重野怪，获得经验点1，游历板甲熟练度增加15。真是虎逼！我反击50%的伤害，这都把你弹死。你这是把攻击点满了吗？敢杀我马家少爷，我要替少爷报仇！表哥，我来了哦！没用的东西，给我滚开，让我来！此时断臂护卫已经被吓破胆，根本不敢乱动，眼看着和自己同来的护卫提刀而上，被那只癞蛤蟆一斧子刺死，吓得转身逃之夭夭。宿主击杀6重野怪，获得经验点2，开启上古吞天神经，请注意面板数据。算你运气好，癞蛤蟆，谢谢你救了我。不用谢我，我总归是要吃掉你这个天鹅肉的。陆雪的脸颊上粘着泥土，仍旧遮挡不住精致的容颜。她本来打算逃不掉就自杀掉的，没想到这条神奇的癞蛤蟆又救了她一次。秦川此时吃不了天鹅肉，只想着找个地方研究一下上古吞天神经。你是不是喜欢吃上年份的珍宝？我这里有，给你一个，就当是报答你。陆雪手伸进包裹，取出一颗果子，随手丢过去。秦川立马张嘴接住。陆雪心想，真是个容易满足的小家伙，真是人生无常，大肠包小肠啊！秦川上前咬住陆雪的裤腿子，脑袋冲着包裹点头，爪子指着自己。我明白你意思，如果你能护我周全，包裹里面的珍宝全给你都行。我秦川不占你便宜，说护你周全，便不会让你伤到一根毛发。虽然陆雪听不懂秦川说的话，但面对救了自己2次的癞蛤蟆，她还是选择相信，并跟上了秦川的脚步，朝着妖兽森林深处走去。而秦川也凭借着地图扫描，将陆雪带到了一处安全地带。癞蛤蟆，你可真厉害，这里简直就是世外桃源。秦川根本没心思和陆雪寒暄，立马打开了系统面板，看到上古吞天神经修炼功法，忍不住破口大骂：系统你个老坑逼，修炼这个功法居然需要用经验点，老子就算死外面，从山上跳下去也不会修炼的。好霸道的上古吞天神经，真香啊！狗都不练我练，因为我是癞蛤蟆，是要吃天鹅肉的。秦川只感觉一道庞大的神念挤入脑海之中，就好像一股硬物硬生生插进了身体，疼得秦川死去活来。仅仅3个经验点，修炼上古吞天神经杯水车薪，还是先用来提升实力。宿主速度、防御、攻击均达到6以上，可以突破至6重境界，是否突破？突破！就在秦川突破6重妖兽的时候，青山镇马家护卫已经赶回去，把马家少爷的死讯传了回去。陆雪身上有我想要的东西，我们联手杀入妖兽森林，把陆雪和那只癞蛤蟆杀了。我只想杀掉陆雪和他的妖宠，你们的事情我不会干涉。杀了陆雪和癞蛤蟆，我们各奔东西。我现在就召集人手，咱们一起前往妖兽森林。秦川并不知道，因为他杀了马家少爷，引来了祸端。突破了6重境界之后，在妖兽森林开始了无情刷怪模式，直到夜幕降临，怕陆雪害怕，这才返回安全地带。癞蛤蟆，我就知道你没有走远。陆雪恢复的差不多，该把他送回人类城池了。
地图扫描提示：后方800米出现一只元武境2重野怪，正在快速接近，请注意躲避。元武境打不过，打不过。正当秦川准备带着陆雪逃跑时，那人自空中落下，目光如炬地看向挡在陆雪身前的癞蛤蟆。大伯，该不会是陆氏家族的那名长老吧？雪儿，还好你身上有我赠你的玉佩，不然想找到你简直太难了。大伯，我能活到今天，多亏了癞蛤蟆。一只癞蛤蟆真想吃天鹅肉不成？我不信他有能力救你。说什么呢，大伯？小癞蛤蟆能耐很大，保护我至今。不过那些盗匪还是洗劫了陆家，很多人都死了。你爹娘是不是把一株3000年份的九灵果送给陆龙峰长老？没有，那是我爹娘上交给陆氏家族的。大伯，难道九灵果被陆龙峰长老拿走了？我就说他哪里来的九灵果，竟然独吞你爹娘上交的宝物。看来此人真是来救陆雪的，身上没有任何杀机。大伯，是不是陆龙峰起了贪念，所以请杀手伪装成盗匪灭我陆家？果然，长得好看的女孩脑袋都单纯，去了陆氏家族不知道要吃多少苦头。陆龙峰是陆氏家族的核心长老之一，实力身份不一般，以后你切不可妄言。大伯，我爹娘是不是死了？你爹娘不会白死。小癞蛤蟆，我要跟大伯离开了，你要跟着我一起走吗？秦川拒绝了陆雪的好意。身为妖兽的他，现在只有待在妖兽森林，才能更快地增强自己的实力，这样以后才能吃掉陆雪这只白天鹅。小癞蛤蟆，我们以后会再见面的吧？如果我能变成人参，我们就有机会再见面。小癞蛤蟆，你保护了我，包裹里面的珍宝全都给你，我此生都不会忘记你的。癞蛤蟆，既然你不想跟我走，那我便赠予你一份机缘，算是报答你保护雪儿之恩。但我劝你以后不要癞蛤蟆想吃天鹅肉。这波赚大了，既能和白天鹅相处，还得到了好处。秦川为了不影响突破后吃珍宝经验大打折扣，先把经验点在了功法上面，随后开始疯狂吃起了包裹内的珍宝。宿主服用500年灵芝一株，获得经验0.5。秦川一边吃一边把经验加在功法上，没过一会就收到了系统的提示音。上古吞天神经第1卷经验点到达20，宿主获得与所有妖兽沟通的能力。秦川感觉一道神念钻进了他的脑袋里面，这道神念比之前的还要粗壮硬实。倒是秦川有了之前的经验之后，这次并没有感觉到格外的疼痛。我太想要这个能力了，但短期内还是以提升实力为主。看看送的那枚冷针果什么情况。宿主服用800年冷针果1颗，获得经验点3。我操，1颗就把经验兑满了，赶紧点在属性上，别等会儿获取不了。速度、防御、攻击各加1。宿主速度、防御、攻击均达到7以上，可以突破至7重境界，是否突破？突破。速度和防御马上到达10重境界，攻击还差点，要抓紧刷经验点了，这样就可以获得一次返祖资格了。地图扫视提示：后方900米出现10只10重境界野怪。怎么一下子来了这么多人？难不成是那群杀手迟迟找不到陆雪，开始召集人手，覆盖式杀入妖兽森林？人类会为自己的愚蠢付出代价。从外围屠杀到中部区域，森林深处的强者绝对不会轻饶他们。我受伤了，让我先跑。无数妖兽从外围逃跑进中部位置，期间不时有受伤倒地的妖兽。秦川不禁感慨：世风日下，为什么没有人搀扶一下呢？地图扫描提示：一只8重妖兽正在接近，请注意躲避。受伤了，这经验点不就来了？前方1000米出现一只元武境1重妖兽。好，人类，你们越界了，我要把你们全部杀光。由于大量人类屠杀妖兽，妖兽伤亡惨重。秦川仗着体型弱小，不断猎杀受伤的妖兽，实力不断提升，直到系统提示音响起。宿主速度、防御、攻击均达到10级以上，可以突破10重境界，是否突破？返祖资格，我倒是要看看癞蛤蟆最后能变成什么。突破，宿主成为10重妖兽，获得一次返祖资格，是否进行返祖？秦川有些犹豫地看向远处的战斗场地，不知道返祖是否会产生异响，也不知道是否会陷入沉睡或者无法动弹。系统，返祖时会发生什么？宿主成为10重妖兽，获得一次返祖资格，是否进行返祖？干，系统，我能否等会再返祖？返祖倒计时5天。还好，我现在就找个安全的地方进行返祖。秦川一边寻找吃的，一边刷经验，一边寻找着一处安静的地方准备返祖。突然间，森林里面发出一声沉闷的爆炸声。我操，人类手里掌握有星级武器，真他娘的狠啊！得抓紧离开妖兽森林。宿主离开妖兽森林，开始扫描新地图，扫描信息载入10%、20%、100%。秦川脑海中突然多了很多信息，呼啸山脉有呼啸门派和金湖兽王统治的妖兽盘踞着。秦川为了能够更好的获得返祖资格，找了个石缝钻了进去。现在开始返祖。系统提示：一只元武境1重的妖兽正在快速接近，请注意躲避。就在秦川愣神时间，石头堆瞬间崩碎，一只全身染着鲜血的土龙钻了进来，巨大的双眼和秦川正好对视。这是妖兽森林的兽王，这个家伙怎么跑到这里来了？你居然能和我沟通，看来比较特殊。吃了你应该能恢复我的伤势。受了伤还这么拽，放我出去，否则我弄死你！区
区一只癞蛤蟆也敢在我面前放肆，给我留下！土龙震怒，伸出巨大的爪子拍了下来。秦川全身泛起绿色纹路，迎着掌印错了上去，一声巨响过后，本就重伤的土龙痛感瞬间增加了10几倍，使得土龙更加愤怒。你是乌龟啊，防御这么高，我就不信今天弄不死你！狂暴，宿主使用狂暴，在1分钟内所有能力提升50%，冷却时间3天。血光遍布秦川全身，他只感觉身体内充满了力量，速度更是快到可怕，在空中掠出了一道残影，锋利的爪子直接切割在了土龙的眼睛上。你不是不准我走吗？老子会让你后悔！给我死！土龙挥动着爪子，不断敲打着石头缝隙，任凭怎么拍打都无法伤害到秦川分毫，甚至秦川还能进行反击，打得土龙浑身是伤痕。老子玩死你！待本座恢复伤势，定要扒了你的皮！土龙扔下一句狠话，跑向群山之中。由于伤势比较严重，土龙没敢飞，只能贴着地面跑动。秦川像是一只幽灵跟在后面。狂暴1分钟结束，请宿主做好休整准备。狂暴冷却时间倒计时3天。不弄死你，我寝食难安啊！秦川跟着土龙一路来到一处山涧，等到土龙进去之后，这才纵身一跃。只是让秦川没想到，刚跳进去，土龙正张着大嘴等着。我就知道你会跟来，在空中无法借力，我看你怎么跑！受死吧！我就知道你会防备，但是对我没用。秦川没有闪躲，径直钻进了土龙的嘴里面，顺着嗓子钻进了肠道里面。不好！现在想起来害怕，晚了。秦川张着嘴巴，不断撕咬着土龙的肌肉，身上更是爆发出了绿色黏糊糊的毒液。就这样折磨到了凌晨时候，土龙在痛苦中死去。恭喜宿主开启第2次吞噬合成进化，请选择吞噬目标。5天时间到了，昨天只想着杀掉土龙，没想到反而因祸得福，可以把土龙当成吞噬的目标。我选择吞噬土龙。宿主选择吞噬目标土龙，请注意面板数据：进化森林蝉。吞噬目标土龙的一丝圣龙血脉，土龙的坚韧肉身，土龙的可怕咬合力。合成进化目标大地龙蝉。我选择合成。吞噬合成进化开始。土龙庞大的身躯缓缓消融，秦川这条癞蛤蟆身形变得大了些，皮肤上缓缓出现鳞片，四肢变得粗壮，脑袋上更是鼓起了2个小包。吞噬进化成功，下一次吞噬合成进化将在15天后开启。打开系统面板，我是大地龙蝉，还拥有圣龙血脉，不知道返祖会有什么惊喜。这次要找个好位置，绝对不能再让别人打扰了。秦川一路寻找着可以返祖的安全地点，一边杀掉路过的妖兽，直到中午时分，秦川跑到一处更加偏僻的地方躲藏起来，钻进荒土底下1000米左右的裂缝里面。这下安全了，进行返祖。宿主是否确定要进行返祖？我确定。返祖倒计时10、9、8、1，返祖开始。秦川浑身一颤，感觉自己的身体好像被什么扫描了一下似的。检测到宿主体内拥有圣龙血脉，肉身已经大地龙蝉，返祖成功。秦川的意识被拉到了某个画面之中，万里晴空之下，大海无边无际。突然天空电闪雷鸣，一条散发着金色的金蝉出现在云彩之中，巨大的威严震慑的秦川身体发软，意识也被拉了出来。金蝉圣祖就是癞蛤蟆的老祖宗吗？宿主获得金蝉圣祖1/1000的大荒神境。秦川进入自己的大荒神境，发现只是一个小小的随身空间。这个空间一定不止这点用处，未来一定要好好开发下。下一次返祖需要等到元武境10重。开启返祖之前，一定要吞噬血脉层次更高的神兽，血脉太过于重要。如果没有这条土龙，还不知道会进化成什么东西。系统提示：地下1000米有元武境妖兽，请尽快躲避。我操，怎么在呼啸山脉兽王的脑袋上面了？何人敢在本座的领地造次？秦川还没来得及反应过来，金虎兽王从地底钻了出来，发出了不可匹敌的气势。你这只癞蛤蟆，居然敢抢了我的猎物，要么臣服于我，要么死在我的爪下。金虎兽王嘴里说着臣服，巨大的爪子对着秦川拍了上来，秦川躲闪不及，身上出现细密的纹路，硬抗下金虎兽王一击。大地神印，两者相撞，发出震天的响声。金虎兽王只感觉像是砸在了钢铁上面，不动如山。秦川趁机利用速度优势开始逃跑。你这只小癞蛤蟆居然还拥有神通！我是你爹啊，追得这么紧，能成为本座的食物，是你这只癞蛤蟆的荣幸。师尊救我！秦川灵机一动，钻进大荒神境进行躲避。好汉不吃眼前亏，暂且在这里等到晚上再说。这是大神通转移术，癞蛤蟆居然有如此强的师尊，这只癞蛤蟆必然在骗我。如果有如此大神通的师傅，何必用转移术这种消耗极大的神通？本座掘地3尺也要把你找出来！金虎兽王气得发疯，在战斗过的地方不断挖掘着地面，地面出现无数的大坑。秦川身上伤势很重，躲避到大荒神境中无法恢复，只能钻出来。挖这么大坑是要当祖坟吗？金虎兽王，你等着，等我升到元武境，我这只癞蛤蟆定会吃了你。地图扫描显示，前方1500米出现一只9重野怪，一只10重野怪。呼啸山脉有个呼啸门派。这2个人境界这么高，身上肯定有宝贝，能不能治好身上的伤势就看你们俩了。少主，那里是金虎兽王统治的山脉，我们还是离开吧。怕什么？最近呼啸山脉来了只癞蛤蟆，金虎兽王正在找那只癞蛤蟆，哪有时间管咱们？宗主一再强调不要和金虎兽王起冲突，万一遭遇金虎兽王。刘成风，你如果怕了就滚。少主，是那只癞蛤蟆，他受伤了，别让他跑了，抓住他就可以和金虎兽王做交易。大言不惭，我要是动一下，我就是王八。
上我大地神印。秦川发动大地神印，身上泛起细密纹路，蹲在地上一动不动。少主拔出宝剑砍了上来，宿主天赋触发反击，少主口吐鲜血倒飞出去，身上多处骨骼全都断裂。给你机会，你也不中用啊，不中用啊！接下来是不是轮到我了？虚空袭杀术，少主小心！小癞蛤蟆，以你那4只小短腿，怎么可能碰得到我？少主从地面一跃而起，挥舞着长剑砍向癞蛤蟆。谁知癞蛤蟆居然也速度飞快地跳到空中，挥舞着爪子冲了过去。癞蛤蟆还踏马会飞，我不光会飞，还会吃天鹅肉呢。秦川锋利的爪子划过少主的脖子，少主跌落地面，身死当场。宿主击杀10重野怪，获得经验点1。你居然干杀了少主，知不知道他是谁？他可是虎啸门未来掌门继承者，门主是不会放过你的。下一个杀的就是他，但现在你肯定也跑不了。秦川不等刘成风反应过来，锋利的爪子直接划过对方的脖子，刘成风惨叫一声倒地身亡。宿主击杀10重野怪，获得经验点1。这2人死的时候声音太大，多半会惊动金虎兽王，我得抓紧离开。秦川在2人身上翻找出2个包裹，连忙朝着一个方向逃遁。没过一会，金虎兽王率领着多只妖兽赶来了这。该死，定是那只癞蛤蟆杀的，老子要活剥了你！金虎兽王无比愤怒，呼啸门的少主死在了呼啸山脉，他本就与呼啸门水火不容，现在更是背上了一口大黑锅。所有妖兽全都给我去寻找癞蛤蟆！秦川逃到一处地缝，把2个包裹的所有珍宝全都吞噬掉，加上之前杀死2个人类获得的一共3个技能点，全都加在了上古吞天神经上。这时地下传来淡淡的香味，什么东西这么香？我操，不会是天地精华吧？修炼者想要开辟元力池，晋级元武境需要吸收大量天地精华。虽然秦川靠着系统提升实力，但天地精华对他也是有好处的。伤势好的差不多了，过去瞅瞅。秦川顺着香气的味道一直往下挖，来到了地下3000米处，一股浓郁的天地精气蔓延而出，这种感觉让秦川无比陶醉，他立刻再次朝着下面挖去。下方1500米出现一条小型下品呼啸经脉，我操，竟然是一条蕴含天地精华的经脉。经脉是非常罕见的天地精华，是培养武者和强大自身的根源。小型下品经脉正在被地下岩浆吞噬，请注意躲避。被地下岩浆吞噬，不行，我得赶在经脉被吞噬之前把精气吸收完。秦川顺着裂缝爬到一处岩浆湖，岩浆湖淹没了一部分经脉，土黄色的经脉喷出大量精气，秦川对着经脉就开始吸收。吸收下品精气中经验加0.01。就在秦川吸收经脉的时候，地面之上，呼啸门主和金虎兽王打了起来。我儿子被你们妖兽所杀，所有妖兽都要为他陪葬。是那只癞蛤蟆所杀，它不属于呼啸森林，咱们大可以联手击杀这只癞蛤蟆。妖兽都是畜生，只会伤人性命。门派长老弟子听令，给我杀光所有妖兽！死癞蛤蟆，你害惨我了！石岩峰带着门下长老弟子杀向妖兽，气得金虎兽王仰天长啸，被迫和对方打斗在了一起。而秦川此时并不知道，只是贪婪地吸收着天地精华，经验也全部加到了上古吞天神经上面。上古吞天神经经验达到50，宿主获得与所有生物沟通的能力，竟然要达到100经验点才能开辟元力池。经脉被岩浆吞噬，秦川为了能够达到元武境，只能转头在地下寻找着其他经脉。地图扫描提示：前方1000米发现2只8重妖兽。这么深的地下居然有妖兽，肯定有猫腻。都怪那只癞蛤蟆杀死呼啸门少主，导致石岩峰发狂，连带着兽王大人都受了伤。没有他哪里轮到咱们2个来看守经脉？还真被我猜中了。趁兽王在外御敌，我们要不要趁机吸收精气？你疯了！地下经脉就只剩下这一小部分完整了，只够给兽王吸收了。我就是说说，兽王多次受伤，刚和石岩峰打完，等会必然会回来吸收精气疗伤。兽王无法疗伤，咱们就无法抵御呼啸门的进攻。岩浆吞噬了9成地下经脉，只剩下这里尚存的一小部分，必须要利用起来。秦川从地缝钻出来，2爪子杀死2只妖兽。本来想要将这些经脉装进大荒神境，奈何神境脆弱，只能开始吸收。吸收下品精气中经验加0.01。上方1000米出现一只元武境2重妖兽，正在快速接近，请注意躲避。不好，金虎兽王回来了，要赶紧吸收精气，遏制住伤势。怎么这么安静？金虎兽王刚和石岩峰打完，浑身受伤，来到下面立马发现不对劲，加速跑到经脉处。癞蛤蟆，我要杀了你！下方的石头不稳，你如果力气大了些，这条经脉可就没了。不如趁机吸收精气疗伤，否则等呼啸门打下来，你不死翘翘了。金虎兽王极力压制着内心的愤怒，生怕一怒之下将经脉打碎，以后再也没了疗伤的地方。此时地面发出无数妖兽怒吼，似乎是在召唤兽王。你最好老老实实在这里吸收精气，等着我回来。必须的，我会好好在这里吸收精气，开辟元力池，给你一个大大的惊喜。开辟元力池如果那么简单，我手下10多个10重妖兽就不会卡了数年。金虎兽王压根不信癞蛤蟆吸收点精气就能简单的突破到元武境。等我回来就是你的忌日。我保证会老老实实的待在这里等你回来，给你一个大大的惊喜。金虎兽王离去，秦川抓紧吸收精气，一直到中午的时候，系统响起声音：上古吞天神经第1卷经验点达到100，元力池开辟中。
秦川只感觉一股大力钻进来，身体瞬间被填满，比起之前还要粗壮，那种充实的感觉特别舒爽，让他忍不住想要叫出声。修炼完成，开辟出元力池，晋升为元武境一重境界，上古吞天神经第1卷修完，拥有修炼第2卷资格。秦川发现自己的胸口内漂浮着一个黑色的小圆圈，系统面板也刷新了，上古吞天神经达到100点经验，还可以获得1次局部进化的资格。姐，我已经拥有元力池。别人想要得到元力，需要吸收天地精华，我只需要不断吞噬，吸收万物就能得到元力。上方1500米出现一只元武境2重妖兽，正在快速接近，请注意躲避。孙贼，你可算是来了，爷爷要给你一个大大的惊喜。呼啸山脉被呼啸门派攻破，金虎兽王浑身是血飞了下来，发誓要在逃跑之前杀了这只癞蛤蟆。癞蛤蟆，今日我逃之前必杀你。你就不怕杀我的途中影响到经脉，从而被岩浆吞噬吗？你觉得我逃走后会把经脉留给那群人类吗？我就是毁了，也不会给他们，给我死！大地神印。金虎兽王对着秦川拍下爪子，癞蛤蟆身上细纹释放出了黑色元力，利用技能直接挡下这一击。什么？你竟然真的突破了？哥，信号别搞。就算你突破，也才元武境1重，本座是元武境2重妖兽，且天生防御强大，想阻挡我的攻势，做梦！巧了，我也是防御力天生强大。金虎兽王一跃而起，朝着秦川砸去。秦川发动大地神印技能，两者相撞到一起，发出巨大沉闷声。宿主天赋触发，反击。吼！你竟敢伤我！金虎兽王见秦川成长惊人，心中吃了一惊，立马把目光锁在经脉之上，开始了大肆毁坏。秦川立马上前进行阻拦，两人打斗到了一起。你这只癞蛤蟆什么情况？硬也就算了，居然还这么持久。看见硬的东西，心里不得劲是吧？爷爷，我外号小罗森，只要一开门营业就是24小时。等我回到万寿山，必定会与众妖一同讨伐你和那些该死的人类。我让你走了吗？给爷息内。就凭你爷爷我。你不让我走，你也别想好过。金虎兽王火力全开，和秦川战斗到一起，打得经脉崩碎不堪，精气四处飘荡。要不你走吧。操，癞蛤蟆，你和人类勾结屠杀妖兽，没几天好日子了。我这就去万寿山汇报此事。你去万寿山汇报，老子过段时间就去征讨人类，看到时候兽王会信谁？1 hour later。地图扫描提示：上方1500米出现一只元武境2重野怪，正在快速接近，请注意躲避。呼啸门主怎么会这么快找到这？定是那个狗东西想借刀杀癞蛤蟆。秦川刚要准备跑路，石岩峰飞身而下，挡住去路。金虎兽王说的没错，你这只畜生果然在这，杀我儿子，拿命来！想要我的命，就要做好被杀的准备。地图扫描提示：上方1500米出现一只元武境1重野怪，正在快速接近，请注意躲避。石岩峰和秦川打斗的时候，一个黑袍男人从石洞上方出现，朝着秦川一剑刺了过来。1打2肯定打不过，这是逼我去呼啸门杀一trận啊！抢夺我的经脉，石岩峰，我记住你了，这笔账我无论如何会讨回来。可笑，你有什么本事能讨回来？你说这话就像一把尖刀插进了我的胳肢窝，有点疼，还有点想笑。秦川利用速度优势，在两人夹击之下成功逃脱，朝着呼啸门的位置跑去。掌门，我之前就有突破迹象，现在金虎兽王逃跑，应该用不上我了。把你喊出来也是无奈之举，如今大获全胜，你赶紧回去突破。石不语不知道秦川去了门派，只是一味地朝着呼啸门赶去。后方1500米出现一只元武境野怪，应该是想回门派，正好我找不到位置。秦川钻进地里，等石不语飞过去，立马悄悄地跟着来到了呼啸门。呼啸门建立在高山之上，大片的宫宇阁楼。我们的珍宝，我笑纳了。石岩峰、石不语，你们最好祈祷我找不到你们的经脉。秦川一路隐秘行踪，一边杀掉路过看见的人类，来到了一处珍宝阁，钻了进去，对着那里的珍宝开始吞噬起来。宿主服用1000年份铁银叶一株，获得经验点0.5。宿主速度、防御、攻击均达到了20以上，突破至元武境2重境界，开启第3个技能癞蛤蟆吃天鹅肉。有点不尊重人了啊！秦川使用癞蛤蟆吃天鹅肉技能，我操！把人吸过来再反击镇伤，这简直就是为我定做的啊！我为刚才的话向系统爸爸道歉。秦川将呼啸门的珍宝阁全都扫荡一空，开始对着呼啸门弟子进行了杀戮吞噬。不好了，有人趁门派攻打呼啸山脉，搜刮珍宝阁，击杀守国长老。快去地火修炼室找石长老主持大局。地火修炼室，石不语，我来找你喽。秦川跟随去寻找石不语的弟子，一路来到地火修炼室，石不语正在寻求突破，突然发现癞蛤蟆。癞蛤蟆，你竟然达到了元武境2重！告诉我经脉所在的位置，我可以饶你不死。你做梦！我猜应该就在这地下。没作用了，给爷息内。秦川锋利的爪子拍死石不语，朝着地下经脉位置走去。地图扫描提示：前方1600米出现一条小型呼啸经脉。果然被我猜中了，石岩峰，你抢了我的经脉，今天我就要吸干你门派经脉，让你知道得罪我的下场。地下经脉不断吹出浓郁火毒，秦川发动帝王神印保护身体，开始疯狂吞噬经脉。此时地上石岩峰已经赶回门派，掌门回来了，有人闯入门派，掠夺珍宝女，击杀所有长老。我等已经命人去寻找石长老，但石长老到现在也没出现。不好，
你等开启护山和修炼地塔的大阵。石岩峰飞快地冲进地火修炼室，看到石不语的尸体，悲痛欲绝，直接朝着地下杀去。癞蛤蟆，你杀我儿子，杀我侄子，拿我珍宝，我不杀你誓不罢休。地图扫描提示：后方1500米出现一只元武境2重野怪。小蝌蚪，你终于来了！你癞蛤蟆，我要杀了你！别急，慢点说，没人跟你抢。其实你石岩峰也不错，做我的小蝌蚪，不准你受命。畜生，我要你死！两人打到一起，难解难分。哪怕石岩峰拿着星级武器，也只是和秦川打得不相上下。你他妈的开挂！反正我也一无所有，你和经脉一起消失吧！石岩峰见久攻不下，利用星级武器将经脉打碎，随后一跃飞上地面。秦川受火毒侵蚀，身受重伤，连忙将所有经验点全都加在防御上，这才冲出地面。这只癞蛤蟆居然没死！我有星级武器都打不过他，得去落风城寻求强者帮助，诛杀癞蛤蟆。就在秦川冲出地面的时候，石岩峰放弃门派，直奔落风城求救。这个小蝌蚪搬救兵去了吗？得抓紧时间吞噬万物，恢复伤势。呼啸经脉都已经碎裂不堪，秦川立马朝着呼啸山脉寻找经脉。下方1300米出现一条小型下品经脉，可算是找到你了。秦川兴奋地冲进地下经脉，开始不断吸收，所获得的经验点全都加在了3维上面，身上的伤势也开始缓慢恢复。宿主速度、防御、攻击均达到30以上，突破至元武境3重境界。等级升完，要刷刷技能了。地图扫描提示：上方2100米出现一只元武境3重野怪，出现2只元武境2重野怪，正在快速接近，请注意躲避。3道身影速度飞快地来到经脉上方，看到癞蛤蟆并未有所忌惮，反而嗤笑了起来。果然是经脉，我陆家又要多一条经脉。石岩峰立了大功，你要是说这话，我可就不困了。小小癞蛤蟆还能上天不成？让老夫来拿下你！宿主触发反击。陆玉峰，石岩峰，救我！你装尼玛个蛋蛋呢！吃爷一记机关枪。秦川一股脑地将所有技能全都挨刺甩在了陆凌风身上。这位元武境3重武者连声音都没发出来，就直接身死当场。宿主击杀元武境3重武者，获得经验点1。陆凌风，不好，这只癞蛤蟆肯定突破了，快跑！你敢杀我陆家长老？癞蛤蟆，你闯下滔天大祸，陆氏家族不会放过你的。动不动就威胁，见谁都要威胁一下。你脑子里面装的是屎吗？陆玉峰，我们合力挡住这个癞蛤蟆。你已经没用了，那就替我挡住这个畜生吧！陆玉峰一脚踢在石岩峰的脑袋上面，借力再次加速，石岩峰被阻拦，落在秦川身边。秦川锋利的爪子直接扫了过去。不，用经脉与陆家交易，想杀我报仇。石岩峰，你有想过这一天吗？宿主击杀元武境2重野怪，获得经验点0.5。蝌蚪腿也是肉啊！秦川看了一眼系统面板上少量的经验点，对着还在狂奔的陆玉峰追了上去。区一只癞蛤蟆也想追上我。上方2100米出现一只元武境4重野怪，正在快速接近，请注意躲避。秦川深知自己不是元武境4重对手，立马掉头逃跑。没想到树林中传来一声惨叫：“陆龙峰长老，你为什么要杀我？我和你同为陆氏家族啊！”区一只癞蛤蟆居然杀了陆家2位高手和石岩峰，还好家主让我暗中跟随。我操，你比我还不要脸啊！自己人都搞，你是成都的吧？咱们彼此，你还有什么想说的？你要私吞地下经脉，所以才把他们3人的死嫁祸在我身上。你还派杀手覆灭青山镇陆家，为的就是杀人灭口，私吞3000年份的9灵果。这么一比，我可没有你无耻啊！你怎么知道9灵果一事？你管我怎么知道？现在可以放我走了吧？我死了，可就没人替你背黑锅了。只有死癞蛤蟆才不会多嘴把这些事情说出去。去死吧！陆龙峰哪里能放秦川走？一旦9灵果事情暴露，将影响他抢夺陆家家主之位。但秦川本就没打算走，经脉对他也同样重要。你也得留在这里。宿主触发天赋反击，找死！陆龙峰闪过秦川的攻击，一拳砸在癞蛤蟆身上，拳头立马被震开，手臂的皮肤渗出大量血渍。你竟然承受得住我全力一击？但蝼蚁就是蝼蚁，有种就再挡一次试试。你既然都这么说了，那你爷爷就再挡一次。帝王神印。宿主触发天赋反击。畜生就应该有个畜生样，我要把你打成蝌蚪。天赋神通十分消耗元力，我倒要看看你有多少元力一直使用神通。很抱歉，我的元力无穷无尽。大言不惭，让你见识见识什么叫真正的实力。陆龙峰一拳砸在秦川身上，陆龙峰的手臂不断崩开，秦川则是龟缩起来，任凭对方不断殴打，直到陆龙峰累得气喘吁吁。这回该轮到我了吧？秦川将所有技能全都扔了出去，打得已经筋疲力竭的陆龙峰节节败退，使出浑身解数在抵挡。你居然想要杀我？你知道这意味着什么？你要与整个陆氏家族为敌吗？你是太阳啊，地球都得绕着你转。今天我他妈就杀你了！地图扫描。左上方2000米出现一只元武境6重妖兽，一只元武境2重妖兽正在快速接近，请注意躲避。金虎兽王，死癞蛤蟆，这回你死定了！
洛风城陆氏家族第2强者陆龙峰，竟然差点被一只癞蛤蟆打死，真是可笑。万寿山有9大兽王，双翼花豹统治的是黑骨林。黑骨林兽王，你为什么要救我？当然是和你做个交易。白日做梦。癞蛤蟆，你打死陆龙峰吧，我不会插手。好，我答应你。说出你的交易。你可真不要脸啊！妖兽森林和呼啸山脉的妖兽全都是被这只癞蛤蟆所杀，而你陆龙峰就是和这只癞蛤蟆勾结的人类代表。原来你是想要挑起人类与妖兽之间的战争。好，我答应你。秦川心知打不过这个双翼花豹，但可以迂回去到黑骨林，想必黑骨林也有经脉吧？明目张胆的陷害我，你可要想清楚后果。癞蛤蟆，你在我眼里就是个蝌蚪，我想要掌握你的命运，只是一句话而已。陆龙峰，别忘了回去以后好好宣传下这只癞蛤蟆和你们人类勾结的事情。如果万寿山听不到这个谣言，就算是你回到洛风城，我也一样可以杀你。该你了，死癞蛤蟆！今日我若不死，他日定会杀进黑骨林，让你知道招惹我的后果。可笑，你有这狂暴！宿主使用狂暴，在1分钟内所有能力提升50%，冷却时间3天。秦川只感觉一股强大的力量涌入，身体被撑得满满当，速度更是暴涨，直接躲开双翼花豹的攻击。但由于双翼花豹本就速度奇快，仍旧被打得口吐鲜血，身体细纹全都裂开。双翼花豹，我记住你了。这只癞蛤蟆有点手段，召集所有妖兽，全力搜捕这只癞蛤蟆的踪迹，不要影响万寿山的大计。是，除了这只癞蛤蟆，那帮该死的人类也得让他们尝尝痛苦。立刻发动兽潮攻击最近的城池。秦川在大荒神境中待了1天，这才出来。为了恢复伤势，只能不断张嘴吞噬着面前的沙子。老子现在就去黑骨林，让你黑骨林断子绝孙，一条小蝌蚪都没有。上方2000米出现10只8重妖兽，20只7重妖兽，70只4重妖兽。出现这么多妖兽，这是兽潮吗？要攻打谁？上方2000米出现一只元武境2重妖兽。赶紧寻找那只癞蛤蟆，不要耽误了万寿山的大计。金虎兽王。秦川在地下穿梭，发现双翼花豹在大后方驱赶妖兽，立马蛇身回到了金虎兽王下方，从土里钻了出来。你伤势那么重，怎么这么快就好了？你妈妈没告诉你，知道的越多，死的越快吗？你别杀我，我妈妈是万寿山的统治者之一，还是只有背景的兽王？花豹兽王马上就会带着众多元武境手下赶过来，我劝你还是赶紧逃命吧。元武境妖兽好啊，正好可以变成我的经验。秦川挥舞锋利的爪子，杀死金虎兽王，直接冲进了兽潮，对着内里的元武境妖兽开始袭杀。宿主击杀元武境2重妖兽，获得经验点0.5。是谁在残杀人类？是你爷爷我打不过你，还杀不了你的手下吗？我要杀了你这只癞蛤蟆！双翼花豹追杀秦川，秦川就钻进大荒神境。等到双翼花豹离开，秦川再次钻出来袭杀元武境妖兽，气得双翼花豹仰天长啸。死了癞蛤蟆，你真的要有妖族为敌吗？是你们逼我的。该死的癞蛤蟆，我早晚要扒了你的皮！兽王大人，兽潮进入洛风城，与人类发生冲突，我们要立刻引导兽潮过去。所有元武境妖兽跟我一起行动！秦川从大荒神境中钻出来，钻进地下，跟着兽潮继续猎杀。宿主离开呼啸山脉，进入洛风城，扫描新地图。万寿山，这是要攻打人类城池吗？好像我的白天鹅小雪雪就在这里。新地图开始扫描，扫描信息载入10%、20%、100%。洛风城是元武国9大郡城之一，和万寿山的9大兽王势力不相上下。洛风城由3大势力组成，分别是陆家、宁家、城主府，除却3方势力，还有数十世家或组织。地图扫描显示，前方2000米出现一只元武境3重妖兽，一只元武境3重野怪。人类，你们屠杀妖兽，单方面毁约，今日的恶果是你们自找的。你们数量太多，我们杀了也是给你们减少点负担。宁是家主，你要为你说出的话付出代价。四眼熊立刻和宁家主争斗在一起，打得不可开交。秦川藏在暗处，立马发现高空中也在战斗，强大的原力波动，起码达到了元武境5重境界。应该是双翼花豹和陆家主在打斗，这样正好，等我杀掉你们俩，就算有人赶过来也晚了。秦川在暗中观察地面2人斗争，发现某一方露出破绽，立马上前进行攻击。是谁在搞事？给我出来！癞蛤蟆想吃天鹅肉，强大的吸力将宁家主吸住，动也不能动，瞪着大眼睛，满脸恐惧。我操！我被吸住了！四眼熊，你别过来，小心中计！等我杀了你，再找那人也不迟。畜生，我要你死！你我各退一步，停止打斗，先把那个搞事的家伙弄出来。去你妈的！老子弄死你！宁家主早已失去理智，不断挥拳打在四眼熊身上，四眼熊只能出手还击。秦川趁机从暗中出来，使用袭杀技能将2方同时杀死，空中顿时传来怒吼：“死癞蛤蟆，休想逃走！”花豹想对低境界者出手，先过了我这一关。孙子，有缘再见哦！秦川趁着2方打斗，立马朝着洛风城跑去，奈何城门紧闭，想要进城十分困难。地图扫描显示，右方2000米出现一只4重元武境野怪。哦，哟呵，是陆龙峰，这家伙不好好养伤。卧槽，我的白天鹅陆雪被抓走了，看我不弄死你个蝌蚪！你大伯在外地狱受潮，这回没人能护着。说九灵果的事情，那只癞蛤蟆是怎么知道的？你这个人面兽心的畜生，我死也不会告诉你的。挺有骨气，
我砍断你的双手，看你还说不说？陆龙峰一剑砍向陆雪的胳膊，突然感受到心底有危机产生。何人在此？给我滚出来！几天不见，你他妈还装上了？小癞蛤蟆，陆龙峰，你敢打我的小白天鹅？你不是被双翼黑豹镇压了吗？他身上有珍贵的储物戒指，里面有很多珍宝。陆雪面对救了自己数次的癞蛤蟆，下意识地把秦川当成了依靠，被打之后那点委屈全都倾泻而出。别杀我，你想要什么我都能给你。打我的白天鹅，还想让我不杀你？去死！妈了个你！宿主发现一枚空间类戒指，该空间戒指已滴血认主，是否强制打开？打开，强制打开空间类戒指。秦川的意念进入到空间戒指，里面堆积了各种杂物和珍宝，他来不及思考，直接塞进了嘴里面大口吞噬，直到突破元武境4重，才被陆雪叫住。癞蛤蟆，你又救了我，我该怎么报答你啊？那就以身相许吧，我是癞蛤蟆，你是白天鹅，咱们俩正好凑成一对。陆雪面对救了自己好多次的癞蛤蟆，尽管有人和动物之间的隔阂，心里仍旧起了波澜，脸颊上也泛起红晕。你如果真想报答我，就告诉我陆家珍宝在哪吧。好，等小癞蛤蟆得手后，带我一起离开吧。做人好难，我真的好想和你一样变成妖。可以变成白天鹅，被我这个癞蛤蟆吃掉。秦川深知陆雪心情不好，一边跟着陆雪从密道进城，一边逗弄着这只白天鹅。两人一路来到陆家珍宝阁，秦川立马两眼放光的往大荒神境里面装。后方2000米出现一只元武境5重野怪，正在快速接近，请注意躲避。秦川刚转身，就听轰的一声，红色的元力砸碎珍宝阁，无数碎石砖瓦砸在陆雪身上。小癞蛤蟆，我好像要死了，你说下辈子我能变成妖吗？不会死。陆雪，你和妖兽勾结，死有余辜。如果不是阻拦妖兽，你这只癞蛤蟆早被我杀了。陆晨天，记住，明年的今日你在这里接钱花。秦川愤怒地将陆雪的尸体放进大荒神境，挥舞着利爪杀向陆晨天，所有技能全都顶了上去，打得陆晨天浑身是血。快来助我一臂之力，拿下这只癞蛤蟆。后方2000米出现2只元武境5重野怪，正在快速接近，请注意躲避。今天就是天王老子来了，你也得给我死。宿主使用狂暴，在1分钟内所有能力提升50%，冷却时间3天。不，秦川在空中掠出残影，当着2个人类强者面，锋利的爪子杀死陆晨天。秦川利用狂暴剩余时间跑出洛风城。不知道境界高了以后能不能复活白天鹅？地图扫描提示：后方2000米出现一只元武境6重妖兽，正在快速接近，请注意躲避。从内部瓦解人类势力，还杀掉陆家主陆晨天，癞蛤蟆，我都有点舍不得杀你了。你不是应该感谢我帮你杀了陆晨天吗？勾结人类屠杀妖兽的叛徒，你不死，这些罪名怎么能坐实呢？狗崽子，今天爷爷不死，他日必杀你！双翼花豹在空中掠出一道残影，对着秦川下杀手。秦川眼见境界上就不敌，只能匆忙之间逃进大荒神境。卧槽，怎么又不见了？秦川看着静静躺在神境中的陆雪，深知和双翼花豹有着境界上的差距，赶紧吞噬起了神境中的珍宝，直到达到元武境5重之后，这才把所有获得的经验点加到了上古吞天神经上。上古吞天神经第2卷经验点达到100，宿主获得局部进化资格，检测到宿主体内拥有圣龙血脉，皮肤进化为龙纹鳞甲。我猜你就跑不远。不对，你怎么伤势好了不说，连境界也快接近我了？狗崽子，你我之间的仇今天就此了结。右上2000米出现2只元武境8重野怪。双翼花豹，爷爷先走一步，让你死在这些人类手中，真是太便宜你了。秦川转身逃进森林，没想到双翼花豹早已感知到，冲着另外的方向开始逃遁。秦川见状，立马钻进地下跟随。双翼花豹，你率领众妖入侵洛风城，违反万寿山与元武国和平约定，我等不会放过你。癞蛤蟆与你们人类勾结，屠杀妖兽森林与呼啸森林妖兽，是你们违约在先。不过是几只妖兽而已，怎么能和我人类的性命相提并论？你们就等着元武国的怒火吧。癞蛤蟆杀了我陆家家主，差点让洛风城覆灭，他必须要死。陆风尘，陆家家主死了，岂不是正合了你的意？不过癞蛤蟆我不可能给你，他和你们人类勾结，我必须要把他抓回万寿山，让他在众妖面前被处死。双翼花豹说完狂奔消失，隐藏在暗处的秦川立马跟随双翼花豹一刻不停地直奔黑古林。到达黑古林已经是黑夜，宿主进入黑古林，扫描新地图，扫描信息载入10%、20%、100%。秦川通过系统得知了黑古林的实力。我怀疑金虎兽王就是死在癞蛤蟆手中，这事不好和金虎王母交代。好在我们发动兽潮，也算是将功补过。兽王大人，这好办。您秉承万寿山指令发动兽潮，入侵人类城镇。癞蛤蟆和人类勾结，从中作梗，不但屠杀妖兽，还击杀了金虎兽王。对，到时候就这么禀告，金虎王母必把癞蛤蟆大卸8块。好主意，我赞成。麻烦问下万寿山怎么走？操，是癞蛤蟆，跟我上一起弄死他！求求你们了，快来干我！宿主天赋触发反击。秦川趴在地上，身上亮起龙纹鳞甲，10几只不同的妖兽对着秦川砸了过去。都住手！双翼花豹话音未落，10几只妖兽像是撞在铁板上，无一例外全都重伤，有的更是当场死亡。
癞蛤蟆，别以为长了点实力就有资格和我一战。今日我让你有来无回。你是敦煌的，壁画那么多，你简直太嚣张，给我死！双翼花豹对着秦川发出10几道青色光刃，打在秦川身上，发出砰砰砰的响。双翼花豹见秦川毫发无伤，腾空而起，利爪拍向秦川。突然想起手下被震死的场景，在空中硬生生停住。求求你快干我，狠狠的干我！我真的好想被干。尼玛的，老子今天死也要拉上你垫背！双翼花豹被激怒，挥舞着爪子拍在秦川的鳞甲上，手臂瞬间断裂，倒飞出去，摔在地上，身受重伤。现在轮到我了吧？吃我一记机关枪！秦川将自己所有技能全都打在双翼花豹身上，打得双翼花豹惨叫不止，鼻青脸肿。不要再打了，呜，求求你了！把经脉和珍宝交出来！我交出来，你就放过我吗？不能。那就同归于尽吧。骗你的，你不说出来，我也一样会杀了你。双翼花豹垂死挣扎，秦川挥舞着利爪划向双翼花豹的身躯，直接将对方切成2半。随后发动地图扫描功能，开始寻找经脉，最后在一处地洞中找到双翼花豹的老巢。2条经脉，还有这么多珍宝，真是发财了！发现大量下品经脉，是否吸取？吸收。秦川一边吸收下品经脉，一边吞噬着各种珍宝，直到境界来到元武境7重，系统出现了第4个技能，以100吨之力砸向对方，配合上龙鳞甲和反击，岂不是无敌了？秦川想着重新试验能否把经脉放进大荒神境中，意念进入大荒神境，发现陆雪的尸体消失不见了。白天鹅呢？难不成见鬼了？看来这大荒神境并没有想象的这么简单，这样也好，等我变强了，应该能把这个丫头复活。地图扫描提示：前方3000米出现一只5宗境异虫妖兽，正在快速接近，请注意躲避。5宗境，我操！无数的树枝从山洞中钻了进来，灰色的原力瞬间将秦川笼罩住，一棵树干上带着苍老的面孔从树枝中走了出来。小友不要慌张，我是怕你逃跑才出此下策。你放心，我是不会伤害你的。不知道前辈找我有何贵干？我乃万寿山3大统治者之一，一棵即将腐化的树精，你可以叫我枯木。我此次来是想让你代替双翼花豹，成为黑古林的兽王。老东西难道是想招安我吗？前辈，我杀了那么多元武境妖兽，而且还是兽王层次的，万寿山真的会让我当兽王吗？当你的实力达到一定程度，很多以前犯的错误，万寿山都可以既往不咎。多谢前辈。你现在的境界达到什么程度了？元武境7重。万寿山有3大统治者，分别是绿狐、金虎王母和我。虽然你杀了金虎王母的私生子，但有我出面，还是能免遭金虎王母的追责。以后你就跟随我吧。多谢前辈相助。不知道我当这个黑古林兽王需要做些什么？不需要你做什么，坐镇此地就行。这老东西的话不能全信，不过有便宜不占王八蛋。我现在是黑古林兽王，完全不需要担心万寿山找麻烦了。秦川眼见枯木大笑一声离开，立马开始吸收经脉补充实力。一连过了10多天，秦川距离功法突破只剩下1点经验。地图扫描提示：前方3000米出现一只5宗境异虫妖兽，正在快速接近，请注意躲避。该来的还是来了，估计这个枯木要搞事情了。万寿山3大统治者之一的绿狐，前辈，您来我这里是有什么吩咐吗？日子过得挺舒服，好歹也是个兽王，黑古林真的什么都不管啊。前辈如果不满意，我现在就出去管一管。行了，收起你那点小心思吧。我来是告诉你，树精要拿你当祭品，只不过你这个祭品境界还没达到献祭的要求，所以才能安安稳稳的过几天好日子。这树精竟如此狠毒，我并不是无常提醒的。地图扫描提示：前方3000米出现一只5宗境异虫妖兽，正在快速接近，请注意躲避。小友，刚刚是不是有其他妖兽来过？最近黑古林确实来了很多陌生妖兽，还闯入这里，但都被我赶了出去。小友既然已经是黑古林的兽王，就应该好好治理一下。老夫走了。绿狐刚走，枯木就来了。绿狐说的应该是真的，看来要抓紧提升实力，扔掉太可惜。秦川立刻加紧吸收经脉，很快境界就达到了元武境8成。只是这下品经脉加的经验太少，一时间秦川也有些心疼。再试试能不能装进神境中。我操！秦川用意念牵引经脉，经脉瞬间被装进了大荒神境中。这时，一只白嫩小手从虚空中伸向了经脉。白天鹅，白嫩小手受到惊吓，立刻缩了回去。果然被我猜对了，这个大荒神境并没有看上去那么简单。陆雪已经死了，但却被复活了，只是不知道陆雪活了以后带不带之前的记忆。秦川又叫了几声陆雪名字，发现对方再也没有出来之后，这才将剩下一条经脉收进大荒神境中，朝着万寿山而去。地图扫描提示：后方500米出现一只5宗境异虫妖兽，正在快速接近，请注意躲避。老东西居然在尾随，那就坑他一下，差一点点突破，可惜需要罕见珍宝。万寿山应该生长了不少珍宝，我花点时间应该会找到。马上就能突破，这癞蛤蟆确实有点天赋。罢了，我就助你一臂之力，尽快突破，我也能尽快使用。秦川一路猎杀妖兽，询问万寿山方向，枯木就在暗处跟着。新地图开始扫描，扫描信息载入10%、20%、100%。万寿山3大统治者确实是绿狐、金虎王母和树精枯木，其中枯木的手下有排名兽王第1的沙海巨鼠和第7名的银石山巨蟒。
老东西实力还挺雄厚，看我不坑死你！地图扫描提示：后方500米出现一只5宗境异虫妖兽，正在快速接近，请注意躲避。小友怎么来万寿山啦？原来是枯木前辈。实不相瞒，我距离突破元武境8重只差最后一步，但这瓶颈太牢固，不服用罕见珍宝无法突破，只能来万寿山碰碰运气。我手里正好有一些用不着的珍宝，你也算我的手下，拿去使用吧。多谢前辈赏赐，有了这些珍宝，我突破指日可待。既然到了最后一步，就赶紧回去修行吧。这么多好东西，发财了！枯木离开，秦川看了一眼储物手镯，连忙钻进了大荒神境中，开始吞噬珍宝，将所有经验全部分配到了功法上，直到系统提示音响起。上古吞天神经第2卷经验点达到500，自动修炼完成。宿主获得一具化形分身的神通，根据宿主灵魂自动化形为人身。秦川只感觉脑袋传来剧痛，好像灵魂被撕裂一般，随后一股温热从魂魄中飞出，化作一团白光落在边上。而此时的系统也开启了一套副系统，副系统和主系统完全同步。副系统无法获取经验点，就连境界也一样，只是因为肉身不同，没有癞蛤蟆的技能稍逊一筹。不过这也可以多个帮手找珍宝。地图扫描提示：前方3000米出现10只元武境8重妖兽，10只元武境9重野怪。这是世界大战了吗？就在一人一癞蛤蟆震惊的时候，枯木瞬间落到癞蛤蟆面前。小友，你没事简直太好了，快跟我走，避开这场厮杀。枯木，你敢杀我孙儿，我秦龙潭必杀你！我操，我怎么成他孙子了？秦龙潭，没想到你也来了。50年前，秦龙潭率领10万大军镇守边境，击退万妖兽潮，万寿山这才和元武国签订的和平协议。50年前，你只是一只兽王，如今在老夫眼里，同样也是。既然那小子是你孙子，那就看好了，别让他乱跑。枯木身前幻化出3把长剑，杀向分身秦川，用原力裹住癞蛤蟆，转身逃之夭夭。秦龙潭连忙伸手化解。小兔崽子，也不瞧瞧你的实力，也敢来万寿山？这阵小香风真的好香啊！爷爷息怒，秦川也是想让爷爷刮目相看。也就你还护着他，梦离，你能嫁给他，真是委屈你了。梦离还没嫁给他呢，只是有一纸婚姻而已。梦离，带他回去吧，赶紧听你媳妇的话，别在这里瞎搅和。我不光多了个爷爷，还多了个媳妇，我不是你孙子。反了你，连你爷爷都不认。爷爷，我和秦川先回去了。占我便宜还打我，老子记下了。等会进城就把你家珍宝阁全偷了。倒是这个美女真的好漂亮，身上也香喷喷的。秦川，以后别再做这样的事，梦离真的很怕。我问个问题，婚约是什么时候成亲？成亲当天就入洞房吗？不理你了。真好啊，就是不知道什么时候洞房。就在分神秦川被将梦离带去人类城池的时候，癞蛤蟆被树精枯木带到了一处地下岩浆喷涌的洞穴。多谢前辈救命之恩，没有您我就被秦龙潭杀了。也算你倒霉，但那小子应该不是秦龙潭的孙子，秦龙潭的真正孙子，我之前就杀了。我操，枯木这老东西都敢把这件事告诉我，摆明了就是想弄死我啊！好了，你抓紧时间突破吧。真是把我当成了祭品，如今只能用多余的经验点强行突破。至于返祖，只能稍后再说，先活下去再说。癞蛤蟆把剩下的经验点全点在境界上面，宿主成为元武境10重妖兽，获得一次返祖资格。是否进行返祖？暂时不进行返祖，返祖倒计时5天，5天之内必须要找到高阶妖兽，进化之后再进行返祖。癞蛤蟆突破境界后，元力池扩大，容量也越来越大。此时为了提升实力，对着地上的阵法泥土吞噬起来。癞蛤蟆一路向下吃去，好热，看来距离地下岩浆不远了，得换个方向了。地图扫描提示：下方4200米出现一只元武境1重妖兽，一只太古神兽火麒麟。我是主角，我摊牌了。刚刚系统提示还有一只元武境1重妖兽，那应该就是另外一只祭品，去看看又不会死。万一有机会吞噬掉上古神兽麒麟，岂不是要起飞了？癞蛤蟆不断吞噬泥土，顺着通道钻了下来，看到了奄奄一息的巨大火麒麟被灰色元力包裹着。枯木果然早就发现这里有一只太古神兽，既然让我发现，岂能让你得逞？地图扫描提示：上方2000米有一只5宗境1重野怪正在快速接近，请注意躲避。我用了200年时间，付出大量树精兽元，把你引入树元幻境，导致我的寿命走到尽头。还好这一切马上就要结束，只要我把那几个祭品献祭，发动顶级秘术，你的麒麟肉身就是我的了。结！怪不得这老家伙一直不渡劫化形，原来一直在等这个。祭品最低要求要在元武境8重，扎海巨鼠和银石山巨蟒被我培养到8重以上，现在就差那只癞蛤蟆了。你像个解说员。枯木围绕着火麒麟转了几圈，确定树元幻境没问题，转身离去。癞蛤蟆连忙飞到火麒麟身边。火麒麟，我会替你报仇的，来被我吞噬吧。帝皇铠甲合体。恭喜宿主开启第3次吞噬合成进化，请选择吞噬目标。我选择吞噬太古神兽火麒麟。卧槽，五黄境、麒麟血脉、惊天9变，岩界降临，我都想要怎么办？宿主只能选择一个合成点，请宿主尽快选择，否则进化将在1分钟后关闭。我选择麒麟血脉。吞噬进化开始。吞噬开始的瞬间，整个地下响彻枯木愤怒的声音。癞蛤蟆，你居然敢逃走！老伙计，老老实实接受我的吞噬，千万不要醒过来啊！火麒麟感受到极致的痛苦，如同回光返照般睁开了双眼。一股太古神兽的威压瞬间扩散出去，压迫的癞蛤蟆浑身无力。然而吞噬并没有停下。地图
扫描提示：上方2000米有一只5宗镜异虫野怪正在快速接近，请注意躲避。糟了，枯木要来了！癞蛤蟆，你敢动我的火麒麟，我要你的命！枯木从通道瞬间飞出，身上一道灰色的原力打向火麒麟身上的癞蛤蟆。癞蛤蟆来不及闪躲，只能选择赌一把。火麒麟，和我合体吧！火麒麟似乎感应到癞蛤蟆的呼唤，怒吼一声，伸出巨大的爪子挡住枯木一击。不，将以高达形态出击。火麒麟身体开始缓缓消失，与此同时，癞蛤蟆身上的鳞片泛上一层暗红色，四肢变得粗壮，爪子更加锋利，头部更是燃烧起数道火焰，两个鼓包更大，双眼变成火红色，身体最后变得3-4米高大。吞噬合成进化成功为其炎龙蝉，下一次吞噬进化将在3个月后开启。癞蛤蟆嘴里面发出一声震天怒吼，无比威严，震得枯木连连后退。癞蛤蟆，你到底耍了什么诡计，夺走了我的火麒麟？你是5宗镜异虫，我是元武镜巅峰，但我进化过3次，看看谁厉害。癞蛤蟆，我这一生都被你毁了，我要杀了你！癞蛤蟆将防御技能全都套在身上后，挥舞着锋利的爪子打向枯木。枯木燃烧起浑身元力，境界不断提升，两人交手之下，癞蛤蟆被反弹进泥土里。不好，这老家伙要玩命，拜拜了您嘞！癞蛤蟆，我枯木发誓一定会抓到你。枯木由于境界原因无法进入岩浆，只能飞出洞穴，发动自己的神通和树灵。刹那间，万寿山所有树木花草以及地下木属性植物都成为枯木的眼睛。就在癞蛤蟆钻进岩浆中寻找被岩浆吞噬的经脉，准备反祖的时候，人类阵营的分身秦川没想到自己刚化形就成了前护国神将的孙子，还有个漂亮的未婚妻。爷爷已经制定好计划，准备以这片营地为诱饵，引万妖过来，然后布好大阵镇杀妖兽。到时候你跟着我，我会保护你的。果然应了那句老话，富则入道而润其根，穷则关平而劳其手。那种半吊子都有女人喜欢，真是好媳妇啊！快让老公检查下身体有没有受伤。江梦离被秦川撩拨得脸红心跳，一想到婚后洞房，更是羞得抬不起头。又在胡说，我们还没成亲呢。哟，这不是元武国第一天才秦川吗？仅仅13岁就突破到了元武境，现在你应该17岁了，境界多少啦？猪脑子，你在帝国生活这么多年，每次见到秦川就只会说这句话。不吃猪脑子，哈哈，你以为这是小说啊？连这么无脑的话都能说出来，废物东西！别以为梦离在你身边，你就有资格骂本少爷。再敢放肆，我见你一次揍你一次！大晚上不去睡觉，穿得这么厚，是要去哪块墓地厚葬？自从秦川从天才的神坛跌落，斗志也跟着陨落。别人骂他笑他，都只是选择麻木的漠视，怎么突然又斗志昂扬了？我他妈杀了你！猪脑子，别忘了，秦川来自3大家族，不是你能招惹的。猪脑子怎么能惹梦离小姐生气呢？至于那个废物，笑笑就行。你若是说他2句，岂不是贬低了自己的身份？帝国3大家族分别是姜家、秦家、姬家。姜家有新护国神将背景，把持1/3军政；秦家是老一代霸主，姬家掌管禁军，姬云轩更是元武境4重实力。秦川，我们走，不和他们一般见识。梦离小姐，明天历练咱们一起吧。如果你有危险，我也能及时相救。谁裤腰带没系紧，把你给露出来了？就你这号阴沟爬出来的蛆虫，也敢在爷爷面前狗叫？秦川，你在找死！梦离小姐和姬公子说话，哪里有你插嘴的份？识相的赶紧滚，别在这里自取其辱！真嚣张啊！我记得江梦离是我的未婚妻吧？一纸婚约撕了便是，等历练结束，我便去江家提亲，彻底结束你和梦离可笑的婚约。江梦离握紧秦川的手，挡在秦川身前。你休要胡说！你们这群家伙就是看秦川没了实力，才敢这么嚣张。放开你的脏手！本来我今天晚上还有事情要做，但你们太得寸进尺了。告诉我，你想怎么死？秦川元武境10重巅峰境界威压瞬间释放，震慑的姬云轩脸色苍白，连连后退。有几个实力低的更是直接跪在地上。你怎么这么强？秦川居然一直在隐藏实力，为了保护我，他全都展露出来了。不可能，秦川早就是废物，你肯定不是秦川。老子最烦的就是你这种伪君子，今天不打的你叫爷爷，我都不姓秦。秦川一手抱着江梦离，一手挥拳打着几个人，哭爹喊妈，鼻青脸肿。我错了，爷爷，给个机会。秦川，放过他们吧，咱们大人不和小人过，等会儿还要开会，让爷爷看到了不好。今天也就是我媳妇在，否则弄死你们！滚！秦川又叫我媳妇了，只是我们还没成婚，这样是不对的。可是我们已经有婚约了。媳妇，就亲一口，不准瞎叫，快去大帐开会。就在分身秦川在人类城池把妹的时候，本体癞蛤蟆在无尽的岩浆之中吞掉了身上最后一株珍宝，准备开始反祖。可惜下品灵脉已经无法吸收，好在分身正在收集珍宝，我不必担心珍宝的问题，安心反祖就好。是否进行反祖？开始反祖，宿主开始反祖，反祖倒计时是9、8、1。检测到宿主体内拥有麒麟血脉，肉身已成其炎龙蝉，反祖成功。秦川的意识被拉入某个画面之中，天地之中一片灰暗。突然，一只大脚踩在地面上，瞬间地动山摇，一只万丈高大的身形出现在云层中。黑金之色鳞片上有日月状的纹路，头顶生着独角，脚身布满龙纹，尖端燃烧着永恒烈焰，双眼竖瞳，瞳孔中时而浮现龙影，时而闪过麒麟焰。这是什么？
像龙，像麒麟，又像蝉族。这个世界神秘而广阔，生活着很多蝉，除了金蝉，更有其他类型的蝉族。宿主获得玄岩麒麟蝉1/1000的巨神之力。接下来要弄珍宝经验，点原力化形进入五宗境了，否则根本打不过那个发疯的老树精。看来有必要去跟分身汇合一下了。就在癞蛤蟆从地底朝着森林外围赶来的时候，秦川正冷眼盯着姬云轩，吓得姬云轩浑身一个激灵。看看这都嚣张成什么样子！就算他是您大统帅的孙子，也不能如此狂妄吧？刚刚梦里说的还不够清楚吗？谁挑的事儿你分不清吗？云轩只是动动嘴，可这秦川却动手，明显就是故意挑事。您说的可真轻巧，我秦川这就向你侄子道个歉，改天登门好好找你老婆道歉，怎么样？秦川，你混账！你看，急了，我也就是嘴上说说而已。秦川，众所周知，你就是个废物。可自从去了一趟战场回来，就变了个人，连实力也变强了。我怀疑他不是人，是五宗境妖兽所化来挑拨离间的。他肯定不是秦川，平时见了我们这废物都绕着走，我们骂了他，他也不敢反驳，现在敢反抗，明显不是同一个人。姬云轩，看你道貌岸然的样子，原来是个让人恶心的伪君子。云轩说的不无道理，一个人突然性情大变，实力增加，值此大战，难道不应该被怀疑吗？这个问题云轩最清楚，但唯独妖兽不知道。秦川，我问你个问题，你敢回答吗？10天前，你说说你做了什么，给你提一个醒，大家都很清楚。秦龙潭叹了口气，脸上带着怒气不争的表情。江梦离咬着嘴唇，眼神里面满是不忍。你不会不知道吧？说啊，怂包，你有种倒是说啊！你不说，你就是妖兽变的。就在秦川马上就要暴露的时候，一道似龙非龙的怒吼声传遍整个云霄山脉。禀告秦老将军，城外有妖兽攻城，体型巨大，实力雄厚，出去御敌。秦老将军，这恐怕不妥吧？明显这场突袭就是这个假秦川给引出来的。想让布置在呼啸山脉的计划功亏一篑吗？这是军令。朱林留下来看着秦川，其余人跟着我走。分身秦川看到所有人离开，眼神中满是兴奋。作为分身的他，同样能看到本尊战斗的场景。3-4米高大的七连龙蝉，像是一块大石头砸得人仰马翻。有五宗境强者，帝王神印，龙纹鳞甲。癞蛤蟆，你来错地方了！坏我好事弄死你！癞蛤蟆不管秦龙潭的威慑，挥舞爪子，朝着姬云飞就冲了过去。真是不知死活的东西，居然敢对我主动出击！给我死！姬大人的绝技，星级上品武学，寒芒流星腿。姬云飞最擅长的就是腿部攻击，那癞蛤蟆要倒霉了。癞蛤蟆到底是畜生，肯定承受不住五宗境强者配合星级上品武学的一击。老寒腿是吧？癞蛤蟆想吃天鹅肉，癞蛤蟆怕脚背。我会把你踢死在这里，哈哈哈，爽啊！姬云飞刚开始大笑，就发现自己无法动弹，随后整个人被癞蛤蟆撞得重伤，吐血到飞出去。癞蛤蟆调整好角度，顺着姬云飞这一脚飞向人类营地，一挥大杖。秦川、梦离，快出来！癞蛤蟆砸过来了！秦家没落，秦龙潭的2个儿子战死，家族只剩下秦川一个血脉。如果连秦川也死了，秦家就真的后继无人了。秦川，癞蛤蟆像是一颗巨大的石头砸向营地，一挥大杖。秦龙潭手中长枪对着癞蛤蟆砸了过去，癞蛤蟆调整角度躲开，狠狠砸进了大杖。该死的人类，你们屠戮妖兽，这就是我对你们发动的报复！我要你死！秦龙潭刚要钻进去狂追，听到营帐内响起呢喃声，连忙掉头返回。秦川双手死死抱着江梦离的娇躯，后背满是烈焰灼烧的伤口。梦离，你没事吧？秦川，你没事吧？爷爷快救救秦川，他是为了救我才这样的。你没事就好，如果我真的废了，你就改嫁吧。我不，我这辈子嫁给你，生生世世都是你的人。为了秦川的身份，哥真是煞费苦心啊！癞蛤蟆刚要跳进下面的岩浆，数道粗壮的树根把他拦住。终于找到你了，我要杀了你，把你欠我的都还回来。我的树灵早就感应到你，同时也发现了呼啸山脉有多个绝杀大阵。我活了这么多年，恰好懂得如何激活。我要怎么说你才能明白？你是杀不死我的。你又想跳进岩浆里面，你只要敢跳下去，我就把绝杀大阵的破坏力转向地下。不能让他杀死上面那些人，这些人手里面肯定都有储物戒指之类的东西，那可都是珍宝啊！我求求你了，咱们换个地方打行不？你拿走我的火麒麟，早就逼得我心生死意。我要你和这里的所有生灵为我陪葬。操！得联系分身化解掉这个危机。分身秦川感受到癞蛤蟆的召唤，缓缓清醒过来。经过之前一人一兽演戏，除了姬家叔侄，所有人都不再怀疑他的身份。秦川，你醒了。江梦离抱住秦川的脑袋，秦川只感觉自己置身于天堂，连周围的空气都香了几分。嗨嗨，老婆，爷爷还在呢。啊？你在胡说什么？多好的媳妇！回帝都一定要早点娶了洞房。你们没发现地面在震动吗？地下的岩浆之力忽强忽弱。我之前听梦里说，这里有好几座大阵，那些大阵会不会受到岩浆之力的影响？不好！什么人？江梦离循声望向门口，秦川立马抬手打晕了江梦离，在江梦离即将昏迷的瞬间，又喊了一声：“姬云飞，你竟然想杀我！”分身秦川见江梦离昏倒，连忙跑出营帐，利用地图扫描提示找到姬云飞，隐藏身形跑过去。大哥，秦川被我扔进黑骨林，
但他居然活了下来，还被秦龙潭救了回来。倒是云轩被一只癞蛤蟆给杀死了。原来还有这层关系在，那我更加得弄死你了。秦川撕下衣袖蒙住脸，右手化作手刀，将姬云飞戴着储物戒指的手指砍了下来，抓住转身就朝外面跑去。姬云飞连忙追杀了出去。卧槽！给我站住！小蝌蚪，你的报应来了，有种就跟过来，把我的储物戒指还给我，我可以饶你一命。爷爷救我！癞蛤蟆本尊得知分身秦川抢到珍宝，摆脱枯木来到营帐等待。分身秦川则是拽下脸上的蒙面。姬云飞，你为什么要杀我啊？你这个畜生，连梦里也要杀！梦里好老婆，你不能死，你要好好活着。姬云飞，你敢杀秦川，我要你姬家陪葬！姬云飞一掌打在故意放慢速度的分身秦川身上，分身秦川倒飞进营帐。与此同时，营帐瞬间倒塌，江梦离从那里被癞蛤蟆扔了出来。秦龙潭在空中抱住江梦离，眼睁睁地看着秦川掉进岩浆，整个人无比愤怒。秦老将军，我才是受害者。你觉得我连是非都分辨不清了是吗？他不是你的孙子，是妖兽化作的秦川，他还砍断了我的手指，抢走了我的储物戒指，事情根本不是你想象的那样。有很多人想加速秦家的衰落，这里面就包括姬家。如你所愿，我的孙子终于给你杀了，今天你将成为我踏平姬氏家族的第一具尸体。秦龙潭手中乍现银色圆点，长枪瞬间洞穿姬云飞身体。与此同时，岩浆之力爆发，分身秦川和癞蛤蟆钻进了大荒神境，凑到了一起。有了这些珍宝，我能马上突破，完全可以和枯木一战。秦川开始吞噬各种珍宝，将所有经验点全都加在了防御上面。虽然还只是元武境10重境界，可防御却达到了武宗境2重。达到武宗境3重，就可以开辟出第2个秘术。看来要继续出去寻找珍宝了。一只白嫩小手从虚空中缓缓伸出来，小手握住地上的珍宝，像个小偷一样往回拽。大荒神境中很多低境界珍宝全都莫名其妙消失，应该是被这只小手给拿走了。他应该就是陆雪，只是胆子太小。癞蛤蟆为了能够让这只小手碰到珍宝，将一些珍宝放在小手下方。小手感受到手中满满当当，连忙抓进了空间中。干脆让分身在这看着小陆雪有什么变化。本身防御高，跑得快，可以出去寻找经脉。等过段时间秦龙潭解决了姬家，再把分身送到人类城池学习。地图扫描提示：上方1000米出现一只元武境10重妖兽，正在快速接近。我奉金虎王母之命前来巡查，凡是陌生地域来的元武境妖兽，都要去万寿山面见3大统治者。你这只蝉，请跟我走一趟。既然金虎王母在，枯木应该也在吧？自从我们与人类的战争爆发之后，枯木大人就消失了。正好找不到万寿山大本营的经脉，这向导不就来了？那就走吧。通过地图扫描提示，癞蛤蟆发现周围有很多只妖兽。没等上到半山腰，一条100米长的蛟龙挥舞着尾巴朝癞蛤蟆砸了过来。下马威啊！见面就干，我喜欢。癞蛤蟆使出癞蛤蟆想吃天鹅肉技能，空中的蛟龙尾巴砸下来的速度更快。作死的家伙啊！我也没想到你会这么作死。来了万寿山就给我趴下！蛟龙尾巴砸在癞蛤蟆背上，蛟龙尾巴寸寸碎裂，身体倒飞出去，一声惨叫响彻万寿山。你很能打吗？原来是小瘪三啊！一只癞蛤蟆也敢来万寿山撒野？巨石灵，给我敲碎它的壳！死癞蛤蟆，你是不是认为自己很硬？今天让你看看什么叫真正的男人！爷爷我就耐造，需不需要上门服务？巨石灵卷缩成一块大石头，朝着癞蛤蟆砸了过来。就在两者马上撞到一起，地面钻出无数树枝，插进巨石灵身体内，灰色原力疯狂涌动。地图扫描提示：上方4000米出现一只元武境1重妖兽，正在快速接近，请注意躲避。卧槽，枯木！你他妈就是个疯子！你真该死啊！你不是硬吗？今天我就要砸死你！枯木大人，我是万寿山的一员，求求你放过我吧！你就成为癞蛤蟆的陪葬品吧！你们都得死，全都给我死！王母，救救我！我为万寿山流过血啊！半空中巨石灵的体型更大，携带着可怕的威压砸了下来。癞蛤蟆深知这巨石如果砸下来，肯定是承受不住的，立马选择进入大荒神境。系统提示：宿主被外力束缚，无法进入大荒神境。我屌你妈！看来只能殊死一搏了。癞蛤蟆，做鬼也不会放过你的！枯木，今日不是你死就是我亡！狂暴！宿主使用狂暴，在1分钟内所有能力提升50%，冷却时间3天。看到你绝望的表情，我真的开心死了。癞蛤蟆将所有的防御技能全都点亮，全身原力都汇聚到后背上，树枝裹挟着巨石，也在这一刻落下。巨大的威压压迫的在场妖兽全都跪倒在地。你夺走我毕生心血，今天我终于可以亲手杀了你！枯木竟然用出这种手段，即便是我也是必死的局面啊！鹿死水手，还未可知。巨神之力，宿主发动撑起混沌天地的巨神之力，力量程度1/1000，冷却时间5天。癞蛤蟆身上出现玄岩麒麟蝉的幻影，从他的身体内冲出，和巨石硬生生撞在了一起。玄岩麒麟蝉发出震天怒吼，巨大的威压之下，让金虎王母和绿狐双腿夹紧，发软的跪在了地上。神兽威压，那只癞蛤蟆竟然蕴含神威，这等力量他是没法承受的。现在应该成肉泥了。巨大的气浪荡的所有妖兽人仰马翻，灰尘散尽地面，出现一只巨大的深坑。癞蛤蟆，你终于死了！本来想打压一下这只癞蛤蟆，
将其收为手下。可惜没机会了，枯木，你就帮我处理好他的尸体。金虎王母，你现在还有机会打压我？你居然没死！癞蛤蟆，你还不死，还不死！枯木已经疯掉，浑身剩余灰色元力朝着大坑疯狂砸了进去。癞蛤蟆浑身是血的从坑洞中钻了出来。忘了告诉你，我的秘术时间还没过，而你元力消耗的差不多了吧？产兄，刚刚我所说的都是假话，你就当我是哗众取宠，有缘再见。你为什么还不死？还不死呢？我说了，今天不是你死就是我亡。这个万寿山统治者当得太窝囊，让老子来当。癞蛤蟆使用癞蛤蟆趴脚背，化成一团坚硬巨石砸向了枯木，枯木当场死亡。随后找到储物戒指，扔进了大荒神境中。宿主击杀五宗境异虫妖兽千年树精，获得经验点2。枯木作为万寿山的统治者，应该积攒了不少珍宝。枯木这个家伙平时很神秘，经常深居简出。不过我知道他的老巢在哪里。带我去。癞蛤蟆跟着绿狐来到一处洞府，随后绿狐去安抚万寿山的众妖兽去了。这个绿狐之前就在黑古林提醒过枯木要献祭我，如今又熟练的带我找到枯木老巢。绿狐，你到底在图什么呢？癞蛤蟆收敛心神，将枯木的储物戒指拿了出来，连带着老巢内的珍宝一起吞噬起来，直到境界突破到了五宗境异虫。五宗境异虫，万寿山的统治者，我当定了。恭喜宿主触发天丹碎片任务，是否激活？系统貌似这是第一次派发任务，接取。宿主激活天丹任务，任务提示：古龙州3大传承之一的炼丹宫，因为一场灾难遗失一张天丹药方，天丹药方一分为9，流失古龙州各地。癞蛤蟆进化多次，也从人类和妖兽口中得知，古神大陆有8大洲，古神州只是其中之一，而炼丹宫则是古龙州1/3的超级宗门。2年内集齐天丹碎片，获得奖励3000经验点，或者连升4级。目前所得天丹碎片2/9。我记得当初在陆氏家族珍宝阁的时候，就碰到过一个青年，当时手里好像也是捏着这么一张羊皮卷。当时为了能够吞噬珍宝，癞蛤蟆并没有太过在意那个小偷，但却因为那个小偷导致陆雪被砸死。这个破系统出任务也不给个 GPS 定位系统，我去哪找到剩下几张天丹碎片？地图扫描提示：上方4000米出现一只五宗境异虫妖兽，正在快速接近。人类打过来了，不应该啊！呼啸山脉的岩浆几乎让人类全军覆灭了，怎么可能这么快就卷土重来？虽然枯木利用绝杀大阵让人类死伤惨重，但也彻底激怒了人类。这次人类直接带了军队过来，我杀了万寿山的统治者，再加上我是外来的，哪有资格当统治者？成为万寿山统治者将有资格共享一个中品经脉，每隔一段时间也会有兽王进献大量珍宝。天下妖兽是一家，我虽然是外来的，但理应尽一份绵薄之力，这个统治者的身份就暂时由我来当吧。轰隆隆的声音传遍万寿山，人类军队屠戮妖兽，妖兽尸体遍野，血流成河。报！妖兽森林、黑古林等9个兽王领地全部沦陷，里面的妖兽全被人类屠戮殆尽，我们只剩下万寿山了。撤退，舍弃万寿山。我们还有希望。我们俩虽然是五宗境，但元武国也有，咱们拿什么敌对？我们还有那只癞蛤蟆，就凭他。说好了，我出手的话，中品经脉和珍宝一项都不能少。癞蛤蟆，你虽然打死了枯木不假，可人类也有好几个五宗境高手，你如何能以一敌好几？你这是在拿万寿山所有妖兽的性命在赌。我没阻拦你留下来。癞蛤蟆冲进人群，一套技能打得人类尸横遍野，血流成河。你说的没错，这只癞蛤蟆是我们的希望。我曾经是万妖殿的人才，如今虽然苟活于万寿山，但论胆量我可不输他。这个妖兽相貌平平，可这一套技能打出去却又显得那么英俊，搞得人家都有些心动了。癞蛤蟆和老虎是不会有结果的，人家就是那么说。万寿山妖兽听命，跟随我们的新统领杀。金色的老虎和绿色的狐狸率领着无数妖兽加入战场，一时间人类阵营被打得节节败退，癞蛤蟆的技能熟练度也蹭的上涨。前方4000米出现一只五宗境2重野怪，2只五宗境1重野怪正在快速接近，请注意躲避。癞蛤蟆，你祸害人类，实乃大害。今天我定斩下你的脑袋！你吹你妈呢？你家都快没了，还在这装？癞蛤蟆对着2个五宗境1重人类直接冲了过去，一套技能打过去，2人瞬间身死当场。癞蛤蟆，你干了什么？元武国一共才8位五宗境高手，求你干我！快来干我！我好难受啊，浑身都痒痒。死癞蛤蟆，老子从来没见过这么嚣张的妖兽，我要杀了你！姬晨挥舞着星级上品武器，对着癞蛤蟆就砍了下来。没想到癞蛤蟆纹丝未动，倒是姬晨自己被震得手臂裂开，鲜血直流。啊，爽！死癞蛤蟆，你会被护国神将追杀的。为了让你死的不憋屈，我可以告诉你，你们家那个什么三爷就是我坑死的。他说的没错，那个秦川就是我的分身。什么？癞蛤蟆使出技能，直接将姬晨杀死，把人类士兵全都打跑。癞蛤蟆趁机将分身秦川放出去后，这才回到万寿山。这时，大荒神境中一个人影缓缓凝结而成。小癞蛤蟆，小癞蛤蟆，小癞蛤蟆在吗？癞蛤蟆听到召唤，进入大荒神境。半透明的陆雪缩在角落，俊美的小脸上带着慌张。这是魂体吗？小癞蛤蟆，你是小癞蛤蟆？大荒神境诞生无垢之灵，宿主正式获得大荒神境传承。合着我辛辛苦苦返祖，
还和我没什么关系。宿主秦川，传承1，撑起混沌天地的巨神之力；传承2，蕴含6道轮回的大荒神境。小白天鹅，你这个无垢之灵在大荒神境中能干什么？小癞蛤蟆，我能吸收很多东西。陆雪小手放在几条经脉上面，用力一抓，几条经脉瞬间消失不见，在陆雪手中出现一个红色的珠子。那小癞蛤蟆，你看，这就是我吸收的东西，你能用吗？我想给你。宿主得到1滴无垢神液，服用后可获得大量经验点。癞蛤蟆半信半疑地吞下红色珠子，立马获得100经验点。他立马将剩下的所有珍宝都交给了陆雪。不过通过实验发现，陆雪5天只能使用1次这种技能。小白天鹅太脆弱了，别玩坏了，休息休息也好。看来接下来得多给小丫头吃珍宝，这样身体应该会凝结出实体来，到时候就真的可以癞蛤蟆吃掉天鹅肉了。主系统提示：分身被夺舍。我赵长生在这里等了200年，终于等到了有缘人。我刁你妈，敢夺舍老子的分身，老子弄不死你！分身被陌生神魂夺舍，是否镇压入侵神魂？镇压，给老子狠狠镇压！癞蛤蟆意识进入到分身内，赵长生的灵魂瞬间被镇压。怎么回事？我的神魂是5皇级别的存在，为什么还会被困啊？你是谁？我是这具身体的主人，你说我是谁？前辈，我也是迫不得已，求您放我一条生路。你差点毁了我的分身，给爷吸内。前辈，我有利用价值，我知道200年前那只惊动古龙州的火麒麟藏身何处。说点我不知道的。200年前，太古神兽火麒麟与一只远古神兽雷泽古鳄互相战斗，火麒麟被一只从天而降的爪子拍成重伤逃走，雷泽古鳄则是被爪子拖走。当时赵长生选择在万寿山突破5皇境，没想到被火麒麟打碎了身体。只要前辈不杀我，我可以带您去找火麒麟。有个5皇境老头在手里，貌似也没什么坏事。从今天开始，你就待在这副身体里，胆敢有任何异动，我随时可以杀了你。请前辈放心，我绝对老老实实的。癞蛤蟆解决完分身秦川的问题之后，直接带着赵长生去往了洛风城。此时的秦龙潭正堵在姬家门口，准备大开杀戒。今天你们姬家一个都别想活！老将军，人死不能复生。如今万寿山妖兽杀死我元武国多名武宗境高手，边境也岌岌可危。此时咱们不能再发生内乱了。秦老将军，你不要欺人太甚。我姬家武宗境高手全死在万寿山，连我儿子也死了，我又找谁说理去？军人战死沙场，天经地义。可老夫和江家丫头亲眼所见，你家老三杀了我孙子。她一个小丫头能知道什么？何况云飞死前已经给我传信，那个秦川就是妖兽幻化的，否则您怎么解释绝杀大阵坑死我元武国大量士兵？你在颠倒是非，秦川不是妖兽变的，我亲耳听到姬云飞要杀了秦川。梦离不准胡说，我没有胡说，这是真实发生的事情。爹，你打我！如今我是元武国新的护国神将，绝对不允许有人在内部搞破坏，就是我的女儿也不行。从今天开始，你被逐出江家。江家不要你，不要你！秦川，你没死，我就知道你不会有事情的。当江梦离得知秦川为了救他而被姬云飞杀死的时候，心痛得无以复加。现在看到秦川死而复生，立马抱紧秦川，失声痛哭。我还没和你洞房，怎么会死？别胡说八道，还有这么多人在呢。那等会跟我回家说，就咱们俩。正好我最近学了一套招式武学，要求是1男1女对打，到时候咱们俩关上门好好修炼。我不理你了。够了，秦老将军，不是说秦川被云飞打进岩浆，就算武宗境高手，恐怕也无法被岩浆灼烧太长时间。我怀疑这个秦川还是妖兽变的。姬家主说的不无道理，秦川，请你证明自己不是妖兽幻化的，否则我不介意现在就杀了你。怎么不说话？如果你现在承认自己是万寿山妖兽所化，我还可以饶你不死。秦龙潭见秦川死而复生很欣喜，可被姬子言和江天明这么一说，心里也不禁产生疑惑。以他的实力，想要从岩浆中逃生也非易事。秦老将军，如今咱们元武国岌岌可危，如果这个秦川真是妖兽幻化，那您可就真的成了元武国的罪人了。哪个下水道没盖好，让你爬出来了？我还说你是妖兽幻化的，你怎么证明自己不是妖兽幻化的？我不和你多费口舌。如果你说出前些天你在帝都做的事情，那我就信你是秦川，否则你就是妖兽幻化的奸细。我如果说出那天的事情，季云轩杀我的事情该怎么算？这样吧，我如果说出那天的事情，姬家放弃禁军的掌控权怎么样？你这是不敢了。江护国神将怎么说？敢赌一下吗？在场所有人脸色微变。秦川如果真说出来那天的事情，姬家或者江家可就算是退出了元武国3大家族了。一时间周围窃窃私语，就连江天明也被僵住。原来你们只是希望秦家没落，至于真相可能都不是很关心。爷爷，我累了，咱们回家吧。好，咱们回家。哦，对了，以后江梦离是我媳妇，和江家无关。秦川抱着脸上带着血渍的江梦离，跟着秦龙潭离开姬家。江天明因为姬子言失去女儿，此时心情非常差，也转身离去。
树林，这个秦川必须死，否则你们朱家成不了元武国3大家族。请姬家主放心，只要这个秦川再敢走出帝都，我保证让他有死无生。就在分身秦川得到秦龙潭的信任时候，金虎王母和绿狐来到了万寿山枯木洞穴门口。绿狐，你说这只蝉会不会喜欢老虎？我可听说了，那些有天赋的天才口味都很独特的。趁早死了这条心吧，你们是不会有结果的。谁说的？他杀了我儿子，就应该陪我个儿子。先不说你们俩能不能生出来东西，万一生出个女儿怎么办？我岁数不大，可以继续生。你都几百岁了还装少女？人家永远18岁。快叫她出来吧。禅王，中品经脉在万寿山内部，请您随我们来。我真是越来越喜欢万寿山了。万寿山很多母妖兽也很崇拜和喜欢你，不知道你喜欢什么样的妖兽？妖兽岁数有没有要求？是喜欢岁数大一点的，还是喜欢岁数小一点的？我可以帮您物色物色。跨物种，这不科学啊！不科也是科啊！在金虎王母和绿狐的指引下，癞蛤蟆来到了中品经脉，开始吸收精气，直到境界来到了五宗境3重，并开启了第2秘术。第2个秘术厉害啊！不知道这么多技能融合到一起，威力如何？前方5800米出现一只五宗境4重野怪，正在快速接近，请注意躲避。万寿山癞蛤蟆，本座元武国护国神将江天明，给我出来！女婿打老丈人是不是不太好？但他踏马打我媳妇，必须教训教训他。正好趁着这个机会试试我的新秘术。人类，我早已等候多时。元武国盛传你的凶名，我今天便斩下你的头颅，昭示天下。江天明长剑在天空中展出一道10米长的剑芒，癞蛤蟆开启防御技能，挺身而上，两人缠斗到一起，难分难解。妖蝉，你若能抗下我这一剑，我江天明甘拜下风。好强的剑气，但我也不弱。宿主使用融合，将所有技能融合，随即获得地狱3头犬的天赋神通3000地黄炎。癞蛤蟆周遭空气扭曲，无数道火树凭空出现，直破云霄，和青色剑芒撞击在一起，昏暗的天地骤然变亮，犹如白天，轰鸣声响彻天际。我操，这一下耗费了我2/3的元力，等会老丈人拼命，岂不是得跑？妖蝉，我江某服了，但万寿山不灭，元武国难以心安。你们若不撤离此地，就等着元武国再次进攻吧。来一次，我杀一次。癞蛤蟆眼见江天明离开，长出一口气，连忙回到洞穴，吞噬珍宝，修复伤势。地图扫描提示：前方5800米出现一只五宗境7重妖兽，正在快速接近，请注意躲避。这家伙该不会是冲着我来的吧？宿主受到外力束缚，无法进入大荒神境。我造，真是冲着我来的。癞蛤蟆深知打不过，钻出洞穴，朝着一个方向就开始狂奔。天空中，一只浑身带着火焰的大鸟飞速靠近。小癞蛤蟆，我在万妖殿就听到你的传闻，你的实力提升太快，又有大神通，有什么秘密都给我留下来吧。元武国处在古神州的西部地带，有2大3星势力，万妖殿和天云殿。去你妈的吧！老子总有一天会把你的毛全拔光。宿主使用狂暴，在1分钟内能力提升50%，冷却时间3天。癞蛤蟆速度骤然爆发，在地面上掠出一道残影，火焰鸟再次加速追了上来。从你杀了枯木开始，我就一直在关注你，现在看来你果然有点东西。别让我跑了，否则我一定会弄死你。把你刚刚那种大神通拿出来，让我试试威力。火焰鸟张嘴吐出一道火焰羽毛，切割开空气，轰的一声打在癞蛤蟆的后背，癞蛤蟆身上的鳞片瞬间碎裂不堪，癞蛤蟆口吐鲜血，张嘴吞噬沙子，钻进了地里面。我就不信你一辈子不出来，这片万寿山地狱乃至更远的地方，我都会号召众妖死死地盯着你。火焰鸟扑扇着翅膀，身上的火焰轰地扩散出去，焚烧了整片森林，万寿山的妖兽死伤殆尽。绿狐，禅王跑了，我们也逃吧。禅王不会跑，他应该在想办法，跟我一起将这只火焰鸟引开，为禅王拖延时间。你不是一直想和禅王欢好，这正是你的机会。火焰鸟也怪俊的，那雄壮的腹肌，火红的羽毛，和它欢好，定能结合出更厉害的品种。绿狐听到这话，转头开始逃跑。金虎王母带领妖兽前来臣服火焰鸟。火焰鸟大王，我是万寿山的统治者之一金虎王母，您喜欢什么品类的妖兽？岁数大的还是岁数小的？我这就给您找去。那只癞蛤蟆躲起来了，有没有办法把它引出来？绿狐那
个骚狐狸和癞蛤蟆关系不一般，如果您能抓住绿狐，癞蛤蟆定然会被吸引出来的。狐狸和癞蛤蟆也能在一起吗？您如果愿意，人家也可以和您尝试一下，想必定能结合出强大的物种来。你和癞蛤蟆也是这么说的吧？没用的废物，去死吧！火焰鸟降下火焰，将金虎王母烧成灰烬，飞上天空去找绿狐去了。癞蛤蟆为了更快升级，敌得过火焰鸟，而万寿山已经没了精妙珍宝，只能将目光放在了元武国姬家分身秦川身上。姬家是帝都3大家族之一，肯定会有很多珍宝，就先拿你下手。姬子言今天被你当众羞辱，定不会善罢甘休。最近你还是不要离开秦府。在帝都，他也敢这么猖狂吗？姬家掌管禁军，深得当今圣上信任。听闻姬家还有意扶持朱家成为新的3大家族之一，而朱家又掌管着帝都的城防，万一出事，一切还不是他们说的算。看来要先搞定朱家。想什么呢？笑得那么坏。当然是想着和你成亲洞房，好一起修炼那套男女同修的武学。谁要和你同修？媳妇，先让我亲一口，就一口，这小嘴红彤彤的，馋死我了。秦川面对娇羞的江梦离，忍不住将对方扑倒，对着红润的小嘴亲了下去，双手顺着裙摆伸了进去，衣服飘飞，屋子摇晃。这个秦川居然活着回来了，有秦龙潭那个老家伙在，还真不好对付他。那就给他引出秦府，父亲您可以让姬家主向圣上进言，让秦川担任军中职务。秦龙潭那个老东西早已失势，无法阻拦。到那个时候，秦川还不是咱们掌中的蚂蚱？此计甚妙，我儿猪脑子有大帝之资。只要秦川在军中一死，咱朱家就是新的3大家族之一，爹就是下一代的护国神将。为了防止夜长梦多，爹现在就去姬家。那多麻烦，我自己送上门来了。秦川从房梁上飞身而下。秦川，你居然敢深夜闯入我家，信不信我将你碎尸万段？朱家主不要生气，我只是来和您做一笔交易。什么交易？我和朱家没仇，说到底是姬家想要灭我秦家。如果我灭了姬家，朱家不也一样能成为元武国3大家族之一？姬家可以扶持朱家，秦家也可以扶持。秦川，你休想要蒙骗我和我爹。姬子言可是武宗境3重高手，你如何能敌得过他？别忘了，我可是娶了江梦离。虽然江天明说着要把江梦离逐出家门，但我真要是死了，江梦离可就成了寡妇。到那个时候，江天明能不对姬家下手吗？你为什么要这么做？姬子言几次3番想要杀我，我当然要报仇，而且我也想要更多珍宝突破境界，光是秦家那点可不够。秦川，没想到你一直都在装傻隐忍。没办法，想杀我的人太多。怎么样，朱家主做不做这个买卖？你就不怕我和我爹现在就杀了你？我既然敢来，就肯定做好的充足的准备。当然，我的天资你们是知道的，假以时日，必然可以成为新的护国神将。到时候你们朱家就可以顺理成章的顶替姬家。爹，姬家继承人已经死了，咱们完全可以帮助秦家灭了姬家。只要咱们朱家跻身3大家族，些许珍宝还不是手到擒来？那就将珍宝都给秦川，也算是一种投资。朱脑子带着秦川来到珍宝阁，大门打开，满是各种奇珍异宝。秦川武宗境3重境界瞬间爆发，一见同死实力最高的朱脸。秦川，你出尔反尔！骗你的，其实我就是想要你们朱家的珍宝。秦川一剑再次杀死朱脑子，将朱家的奇珍异宝全都装进储物戒指中，然后在墙壁上写下“杀人者秦川”，这才跳进黑暗中。秦川，你杀了朱家父子俩，赶紧出来认罪！姬子言，我秦家虽然没落，可也不至于被你挑衅。今日你若敢在我秦府放肆，我定斩下你的头颅！秦老将军，朱家父子俩昨天晚上被人杀害，家中珍宝全被盗走，墙壁上更是写着“杀人者秦川”，这你作何解释？笑话，这世界还有杀人者自己留下姓名的吗？你们想针对我秦家明说就行，何必演这么一出戏？谁能证明秦川昨天晚上没有出过秦府？如果没人证明，那秦川就是最大的嫌疑人。请问姬家主，我的境界这么低，是怎么杀死朱家父子俩的？你是妖兽幻化的，当然可以隐藏境界。秦老将军，我也不相信朱家父子是秦川杀的，但昨天晚上一瞬间，我确实在朱家感应到了武宗境高手，只是一瞬间就消失了。朱林的儿子叫朱脑子，我看你们也是猪脑子。江护国神将在这里，你还敢大放厥词？如果你不能证明昨天晚上没出过秦府，你就是万寿山妖兽幻化的，目的就是为了一点点蚕食元武国。一时间，整个秦府鸦雀无声。秦龙潭昨天晚上也感应到了那股强大气息，本身秦川就没有洗清罪名，此时也不禁怀疑起来。姬家主真是泼的一手好脏水，你说是我杀死朱家父子，我还说是你杀死的。笑话，我有什么动机要杀死朱家父子？谁都知道姬家想要扶持朱家替代秦家成为新的3大家族，但我活了下来，阻挡了姬家主的脚步。现在朱家父子被人杀死，江护国神将是不是自然而然就把矛盾转移到我秦家身上了？你的意思是我杀了朱家父子？我可没这么说，是你自己说的。境界这个东西无法隐藏，就算我是妖兽幻化的，难道能隐瞒得过3个武宗境高手吗？巧舌如簧。你就是想要转移话题，江护国神将秦老将军，我建议立即拿下秦川。秦川，你还有什么要说的？江梦离尽管很害羞，可听到这么多人诬陷秦川，还是搀扶着墙壁，双腿内八字不协调地走到众人面前。我有话要说。胡闹，这里哪有你说话的份儿？昨天晚上我和秦川已经拜堂成亲，并且已经圆了洞房，我可以证明夫君昨天晚上没有离开过秦府。你居然如此不检点！江护国神将，是你昨天把梦离逐出的家门，现在梦离是我媳妇，如果你敢碰她一下，我让你们江家陪葬。夫君，秦家从此闭门谢客，还请诸位离开。姬子言见诬陷不成，只能转身离开。江天明眼见秦龙潭发火，也跟着离开。好，看到你们2个这么恩爱，我就放心了。赶紧趁着时间，改早回去休息休息。
争取为秦家早日开枝散叶。爷爷，现在有了秦家和朱家的珍宝，应该暂时够用，得想个办法把东西送出去。爷爷，明天我想带着梦离出去散散心，还望爷爷能够跟随保护。去，明天咱们秦家一起去。分身秦川趁着外出藏好戒指，癞蛤蟆拿到立刻进入大荒神境，直到五宗镜4重这才出来。地图扫描显示，上方5000米出现大量元武境2重、3重妖兽。别杀了，赶紧走吧，大家都是妖兽，做做样子就行了。火焰鸟长老可是万妖殿的长老，你敢得罪他？咱们西部地区的生命禁区发生异变，妖族万妖殿和人族天云殿正在密切关注，就连火焰鸟长老都被调过去了，哪有时间管咱们？怪不得火焰鸟长老会被紧急召回，连我们也被谷主召回绝命谷。这几日你们费尽心思找我，这回我来个上门服务。癞蛤蟆将地上绝命谷的妖兽全都屠杀殆尽后，直接奔向绝命谷。宿主离开万寿山，扫描新地图绝命谷，扫描信息载入10%、20%、100%。万妖殿下有4妖门，分别为万寿山、黑暗森林、绝命谷、天雪圣山。绝命谷被多重山峰包围，山峰中栖息着各位兽王，想要悄无声息地进入绝命谷，那是痴心妄想。真要是进来了呢？绝命谷之内有一套越级下品阵法，它能笼罩整个绝命谷，任何外来生物进入都会惊动阵法。也不知道这次火焰鸟长老他们进入生命禁区会怎么样。怪不得这么有恃无恐，但阵法却难不倒我。癞蛤蟆和分身秦川本就是一体，这些天分身秦川 AI 自动挂机，早就在人类城池跟随赵长生学习了许多阵法，此时全被癞蛤蟆吸收掉。他立马躲避掉阵法，找到了绝命谷唯一的一条中品经脉。火焰鸟应该称之为我的贵人，就是可惜大荒神境太脆弱，无法容纳中品经脉，那我就吸干净。癞蛤蟆趴在中品经脉上不断吸收经验，实力也不断提升，直到提升到了5宗镜5重境界。地图扫描提示，左方6000米出现一只5宗镜3重妖兽，正在快速接近，请注意躲避。我昨天就发现经脉旁的小阵法被触发，想必就是你这只癞蛤蟆。你自身有大神通，甚至有秘术，我想活捉难度很大。于是我召集了绝命谷的所有妖兽前来，现在你必死无疑。说的我好怕怕。癞蛤蟆，只要你把大神通和秘术以及快速提升实力的秘诀告诉我，我保你安然无恙，而且你还能在这里继续吸收精气。至于火焰鸟那面，我绝不会告密。你要是得到我的宝物后向火焰鸟告密呢？我乃绝命谷谷主，绝不会言而无信。你说的有道理，这样吧，你陪着我在这一起修炼，等我觉得你不是耍我的时候，我再给你宝物。敬酒不吃吃罚酒，区区一只癞蛤蟆，哪怕你有秘术神通，今日本座也要让你见识到厉害啊！青雕话还没说完，就被癞蛤蟆一爪子拍晕了过去。谁想到青雕昏迷之前触发了中品越级阵法，绝命谷妖兽全都朝着地下攻打了起来。谷主被癞蛤蟆打伤，大家一起上。一个火焰鸟我都对付不了，要是给这些妖兽都杀了，万妖殿搞不好能派出高手前来对付我，暂且放你们一命。就在癞蛤蟆准备在绝命谷找条经脉继续苟着的时候，分身秦川发来求助，姬子言向皇帝进言，让秦川进入军队，跟随军队来到万寿山攻打妖兽。癞蛤蟆立即赶回万寿山。地图扫描提示，前方2000米出现一只5宗镜4重、2只5宗镜3重野怪，正在快速接近，请注意躲避。癞蛤蟆，你杀我元武国诸多5宗镜武者，今日就是你的死期。癞蛤蟆，要么滚出万寿山，要么死在我的剑下，你自己选择。打老丈人是要天打雷劈的，这事弄的。吕公公，等会儿杀这只癞蛤蟆的时候，记得挡住江天明片刻，我先把秦家那个小畜生给杀了，然后咱们一起解决江天明。事成之后，不要忘了答应我的珍宝。吕公公放心，只要我姬家称霸元武国，您就是一人之下，万人之上。江将军和这只畜生废什么话？你和吕公公牵制住他，我来杀。正有此意。吕公公，姬家主，给我斩了这只妖兽。吕公公使出绣花针杀向癞蛤蟆，癞蛤蟆立即使出防御技能，姬子言一剑斩向下方的分身秦川。不好，秦川乃是妖兽幻化，我们被围攻，待我先杀了这只畜生。姬家主，你要陷我于死地吗？癞蛤蟆，帮我杀了江天明，元武国和万寿山重新签订互好盟约。吕公公调转绣花针，猛地扎向江天明，江天明躲闪不及，被绣花针打得节节败退。你们太乱了，乱得我只想杀了你。癞蛤蟆飞快挡住姬子言，锋利的爪子瞬间洞穿姬子言，将对方大卸8块。姬家主屁本事没有，还学人宫斗，都给我去死！吕公公，还不和我一起斩杀这只癞蛤蟆？你虽然是我老丈人，但屁事太多，还是老老实实的颐养天年吧。吕公公的绣花针噼里啪啦打在癞蛤蟆身上，但根本破不了防御。在境界的差距下，癞蛤蟆直接一爪子拍死吕公公，并把江天明打成了重伤。姬家主和吕公公已经死亡，江将军身受重伤，大家快随我撤退。
这回分身算是安全了。癞蛤蟆解决了分身的危机，立马朝着黑暗森林寻找经脉。在找了几天之后，发现了好几条下品经脉，癞蛤蟆全都装进了大荒神镜中。上方6000米出现一只五宗境9重妖兽，一只五宗境1重妖兽正在快速接近，请注意躲避。宿主受到外力束缚，无法进入大荒神境。我操，万妖殿玩不起，派出这么强的来杀我。癞蛤蟆，你别逃了，我等不会伤害你。万妖殿是想要保护你，培养你。我要是信了，才出了轨。齐言龙禅，你不信他们，难道连我也不信吗？金虎王母都死了，绿虎怎么可能还活着？火焰鸟为了知道你的一切，将绿虎抓走。如果不是我们暗中调查万寿山被屠杀一事，绿虎可能至今还被关着。龙晨，你至今都没被抓住，应该明白我并没有向火焰鸟说什么。好像说的有点道理。他们说的保护和培养是怎么回事？万妖殿看上了你的天资和能力，只要加入万妖殿，他们会培养你，珍宝和经脉可以轻易得到，直到你成为西部大妖。就凭我有天资就想培养我吗？你如此警惕惜命，深受万妖殿喜欢。只有像你这样的存在，才能活到最后，变得更加强大。小狐狸，你怎么对万妖殿知道的这么清楚？我曾经就是万妖殿的一员，以前帮你也是为了引你进万妖殿，这样他们也会破格让我也回到万妖殿。貌似也没什么坏处，先看看能不能弄到点好处。你如果不嫌弃，我陪你一起进万妖殿，以后我们生死与共。先给点好处，否则我没法相信。这是一株2000年的灵芝，2株2500年的雪莲。加入万妖殿一定需要考核吧？说说流程。进万妖殿有3个考核，通过2个可加入万妖殿，全部通过可以获得一次吸收上品经脉的机会。你不用走流程，可以直接加入万妖殿。你这只猴子平白瞧不起人，我不想走绿湖的后门。如果连考核都完不成，那我也没脸加入万妖殿。这事就这么定了，咱们走吧。万妖殿长老放开癞蛤蟆的禁制，带着癞蛤蟆朝着万妖殿万妖台而去。路上绿湖故意放慢速度和癞蛤蟆并排。其实我愿意让你走后门的。你想多了，我只是想吸收一次上品经脉。这么说，你还是想走我的后门？咱们能不能先相处一段时间，给我点心理准备？我有点害怕。这个是在说，我不介意你是癞蛤蟆，但能不能等化形以后？你现在体型太庞大了，我会被玩坏的。也不知道这只绿狐幻化成人形之后到底有多么的漂亮。绿狐用水汪汪的大眼睛看着癞蛤蟆，心里七上八下的，生怕癞蛤蟆现在就要走后门。前方6000米出现一只五宗境7重野怪，正在快速接近，请注意躲避。不对啊，这里是万妖殿，不是天云殿，怎么可能会有人类？这就是化形大妖，它的本体是一只双角犀牛。这位化形大妖一直担任考核长老，今天的考核也是他主持。五宗境化形成功几率很低，境界达到五宗境之上的武王境，化形的成功率会提升1半。不对劲，1万个不对劲，我得小心点。长老，奇岩龙禅就交给你了。既然龙禅也要参加考核，那就和其他妖兽一起排队。第一轮考核开始，考核者进入9株玉境进行第一轮考核。10几只妖兽横着站成一排，随着9根玉柱白光消失，第一批考核者消失不见。上次我是元武境9重境界，考核失败，这次我是5宗境，定能成功。不一定，搞不好今天的考核者一个都不会通过。小狐狸，等会你跟在我后面，不要离我太远，我怕这里面有猫腻。哼，人家才不要你保护，而且人家不小，人家150岁了。玉姐啊，那化形之后肯定漂亮。果然雄性妖兽没一个好东西，还没化形，脑子里面就想着那些龌龊事情，油嘴滑舌，不理你了。这都啥和啥啊？考核很快结束，9根白玉柱亮起白光，第一批考核者走了出来。全部考核失败，第二批考核者进入。真被你说中了，那我岂不是考核过不去了？放心，有我在，你肯定能通过。我还等着你化形以后走你的后门呢。哼，才不会让你如愿以偿。龙禅，你也进来吧。谢谢犀牛长老。检测到宿主正在进入幻境万兽场，普通万兽场任务：斩杀100只元武境5重妖兽。万兽场难度提升至困难，提升至噩梦，提升至地狱。斩杀1000只5宗境4重妖兽。我雕你妈的犀牛长老，1000只5宗境4重妖兽，你这是演都不演了？既然你送了我一份大礼，等会我也送你一份大礼。癞蛤蟆立马冲进妖兽堆里，大开杀戒。不知道过了多久，癞蛤蟆这才随着一道白光闪过，从9株玉境中走了出来。第二批考核者除了龙禅之外，全都失败。我不服，我是元武境7重妖兽，为什么考核的内容是让我斩杀100只同境界的妖兽？这谁能完成？我以为只有我倒霉，没想到你也遇到100只同境界妖兽啊！那只癞蛤蟆绝对走后门了。失败就是失败，自己能力不足，怪谁？
凭什么癞蛤蟆就考核成功了？他就是跟你有关系，所以才能通过。而我们这样的，就算有天资，也无法通过。有些话随随便便说出口是要付出代价的。第一轮考核失败，也别灰心，后面终归是还有2轮。犀牛长老并没有再继续解释，反而更加和蔼地看向癞蛤蟆。龙禅在一旁好好休息，等待第2轮考核的开始，由我主持考核，我相信你一定能通过。狗东西，我这是考核过了，也要被追杀啊！